烫啊。等他爸爸来看的时候，手上却又什么都没有了。随后女孩将镜子拿回了房间，并且将它擦拭干净。这时候镜子的表面开始浮现出铭文，空间为气，冰火为神，静纳万方，紫土气流。随着女孩念完口诀，突然从镜子里散发出一团能量，随后女孩就睡着了。等她再次醒来的时候，却发现家里空无一人。当她打开房门的时候，发现出口变成了厕所，窗户变成了碗柜。于是她便打开另一扇窗户，想要翻窗出去。原本好好的地面却变成了房顶，并且还是倒着的。她可以清楚看得见屋里的人，但是屋里的人却看不见她。她爸爸还在为她的失踪心急如焚。晚上她爸爸在女儿房间的时候，镜子里突然发出光芒，随后苏桃的声音出现在镜子里。于是苏老爷慌忙地寻找起来，突然他看见了苏桃，只是闪现了一下就又不见了，但是他还能听见他说话的声音。苏桃说自己就在家里，随后就没了动静，家里的下人还以为他是思女心切才出现幻想。这个时候苏桃又突然出现后又消失，这把管家给直接吓晕了过去。边上的丫鬟觉得可能家里进了不干净的东西，于是便想找人来驱邪，而他们找到的正是吴昕。醒来之后的吴昕就靠着给人看相算卦混日子。随后吴昕来到了苏桃消失的房间，他发现了桌子上的镜子，随后他问起了镜子的来历，而他怀疑苏桃的失踪跟镜子有关系，于是他又开始使用自己无往不利的无心血，随着他的血液按在镜子上，苏桃的世界瞬间大水弥漫，他赶忙向外面求救，听见呼救声的无心便问他什么情况。我刚睡觉，窗户里有心来了，现在是不是什么真的没有话了呀？那现在是我有回来的爸爸，救命啊！等他说完之后，无心赶忙擦去了镜子上的血，随后无心询问起苏桃的情况，于是苏桃就把这段时间发生的事说了一遍。我觉得我知道他在哪，他在镜子里，准确的说他其实是在这面镜子制造的幻境里。吴昕询问白琉璃解救之法，苏老爷怪异地看着他跟空气说话，见状吴昕便说自己要施展独门秘术，请苏老爷先出去一下。而白琉璃似乎对这面镜子极其了解，他说这面镜子是一个收妖的法器，但是偶尔也会吸个人进去试炼，通过试炼就会成为镜子的主人，通不过的话就永远被困在镜子里。而白琉璃打算在幻象之中制造一个出口，随后他就施起了法，但是这个出口他也不知道在哪，他只是制造了一个现实与幻象之间的连接点。随后吴昕满屋子开始找连接点，他在后院发现了一口井，他和白琉璃两人都猜测这个井应该就是连接点。当吴昕往这个井里看去的时候，井水泛着幽蓝的光芒，随后吴昕就感觉自己昏昏沉沉的，然后就被井给吸了进去，随后他就进入了镜子的幻境之中。白琉璃在外面大声地叫着吴昕，吴昕便说出了自己的处境。你进去干什么？添乱吗？接着吴昕开始寻找起苏桃，房子里的障眼法在他的天眼感知面前那都是小儿科，但是他找遍了整个院子也没有看见苏桃。白琉璃猜测镜子是创造了两个不连通的幻境，所以吴昕的幻境里并没有苏桃。白琉璃说这个幻境不管有多少个，但它一定是以这座宅子为基础，换言之他们的出口都在一个位置。于是吴昕打开了天眼，找到了井口的位置，他问白琉璃有什么办法能联系上苏桃。别问我，不问不要你何用，要是没我，你现在还举着你那一手的血到处乱抹呢。除了会用你那点血，你还会干什么？白琉璃的一番话反倒是点醒了吴昕，他用自己的血在井边写字，而这个字在现实世界中也有显现。于是吴昕不停地在墙上留言，让苏桃跟着墙上的标记走，而苏桃的出口却是一个黑不隆冬的房间，这里面出现了 N 多个苏桃，并且每个人都没有表情，这给真苏桃直接吓得跑了出来。白琉璃告诉吴昕苏桃正在惨叫，于是吴昕便在墙上留言鼓励他。在幻境一切都不是真实，心中所念便是眼前所见，无尽无尽，我在出口等你。这一刻苏桃仿佛感受到了无心的力量，他所在的地方又变成了黑不隆冬的房间，只是这次他不再害怕，反而是坚定地向前走去。接着白光乍现，他眼前的世界变得不一样了，他出现在后院的井口，并且看见了吴昕。随后吴昕告诉他井口就是出口，为了让苏桃放心，吴昕率先从井口跳了下去，但是他却没有回到现实世界，而是来到了一处山洞里。这时突然出现一个女人叫住了他，但是吴昕却不知道她是谁。我和你还没有过够呢。说完这句话，女人就被藤蔓给卷走了。吴昕上前一把扯住了她的脚往下拽，但是却拽下来一个身穿红色嫁衣的女子，并且这个女子头上还有一张符。吴昕二话不说直接咬破手指盖了上去，眼前的景象这才变成了现实世界。吴昕意识到这个镜子可以让人看见心魔，于是他急忙呼叫苏桃，想让他先不要跳井，但是苏桃已经跳了下去，并且井里的出口已经消失不见了。而苏桃的心魔幻境和吴昕截然相反，宛如梦幻世界，这意味着苏桃没有心魔。这时从天空飞出来一面镜子，苏桃一伸手镜子发出光芒，他回到了现实世界，并且手就抓在吴昕的手上的镜子上。这是两人第一次在现实世界见面，但是两人颇有神交已久的感觉。法师，
这么小的女孩你都不放过。画面一转，吴昕问白琉璃为什么对那面镜子那么熟悉。白琉璃这时候说那面镜子以前就是她的，而且她怀疑装着镜子的瓷枕是一个懂法术的人做的，就是为了故意封印镜子。这时候吴昕想起了自己的心魔，但是她对那两个人完全没有印象。你这个老不死啊，心魔长成什么样你都不应该觉得奇怪。这个时候门外传来了苏桃的声音，白琉璃赶忙隐藏身形。苏桃来是想把那面镜子送给吴昕的，她觉得是吴昕救了自己，而这镜子好歹也是个古董，于是吴昕就勉为其难的收下了。随后吴昕送苏桃回家，在半路上遇见了来寻找他的丫鬟。等他们走到苏府大门口的时候，吴昕让两人等等，他闻见了浓重的血腥味。等他们一进门就看见苏府的人全部惨死，苏老爷也没有幸免于难，而且他们的额头上都有一个血孔。吴昕打开天眼感知，发现这些人全都是被一只蜘蛛给吸食了脑髓，很明显这不是一个正常人类干的事。不知道什么情况的他选择去报警，半路上却突然响起了防空警报，接着就看着一架架飞机呼啸而来，原来是小鬼子入侵了。见状吴昕赶忙拉起他逃跑，而小鬼子丧心病狂地直接进行轰炸，一时间炮火连天，街道被炸得面目全非。吴昕和苏桃三人更是险象环生，这石边上的一面墙被炸塌了下来。吴昕见状一把将苏桃推出去50米开外，换来的就是自己被两边倒塌的砖头淹没。苏桃还想去找吴昕，被边上的丫鬟拉着赶紧跑路。第二天人们在清理战场的时候发现了吴昕的尸体，此时的吴昕双腿已经被炸没了，这点伤对他来说自然是小意思。就在他爬起来的时候，边上的人还以为诈尸，这时候白琉璃显出身形，他不但没有对吴昕施以援手，反而是挖苦了吴昕一番。见状吴昕便让他滚，接着大街上就出现了神奇的一幕，一个人在天上滚，另一个没有双腿的在地上爬。时间一晃过去了一个月，上海也在小鬼子的侵略下分成了租界内外。吴昕又开始过起了江湖术士的生活，摆摊为别人看相算卦，而苏桃遭逢家庭巨变之后也要生活，他被黑中介以招服务员为名将他骗到了赌场，而其实是被卖到了这里做巫女。涉世未深的苏桃什么也不懂，这时一个客户上来就要占他的便宜，吓得他甩开那个客户的手就往外跑，接着他就被赌场的打手给抓住了。街对面的吴昕也注意到了赌场这边的动静，他一眼就看见了苏桃，于是急忙上去将人拉开。此时的苏桃再看见吴昕，那简直就是黑暗的人生里出现了一道曙光。见有人找茬，打手便将苏桃签的合同给拿了出来，想要带人走，那就要赔赌场6000个大洋。于是吴昕从包里掏出来1块钱。你他妈是不是？我的话还没有说完，我就是要用这1块钱作为筹码，在你们的赌场里赌几把怎么样？吴昕有白琉璃帮忙，那自然是买什么中什么。这时人群中出现了一个男人，白琉璃看见他都吓了一跳，因为这个人跟顾玄武长得一模一样，而这个人却是赌场里的头头。他见吴昕每一把都赢，于是便要亲自上手和他赌一把。吴昕这一把更是直接压了豹子，一打开筛中果然是豹子。下次吧，跑我赌场里出老千来了啊！接着这个长得像顾玄武的男人便以吴昕出老千为由，让自己的手下将他和苏桃两人给压了下去。随后这个男人郑重其事地请出了供奉的刀，吴昕看见这把刀却不以为意，因为这把刀上面全都是锈迹，估计砍人连皮都不会掉。原来是这个男人打算用吴昕两人试刀。吴昕这时候向白琉璃求援，白琉璃却让他叫三声爷爷，当孙子吴昕肯定是不干的。而那把锈迹斑斑的刀被磨了之后变得锃亮，但是刀这个时候却不受控制起来，直接对磨刀的男人发起了攻击，一直追着这个男人砍。就在这把刀即将砍到男人的时候，吴昕冲上去抓住了那把刀，然后用自己的血涂在上面，但是对这把刀却没有什么作用。这把刀自铸成之时便天生自带邪气，你的血跟它不对症，压不住它。吴昕上前一把抓住了正在发狂的刀，随后问厕所在哪，长得像顾玄武的男人急忙把他带到厕所。随着吴昕把刀插进粪坑里，这把刀才没了动静。这怎么一插进去就老实了？你想想，这污秽之物最能驱邪了，哪还有比这茅厕更污秽的地方？众人这时候为吴昕喝彩，但是这个长得像顾玄武的男人却怀疑这样安不安全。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啊？吴昕话音刚落，茅厕便炸了开来，更是崩得边上的人身上全是大粉，就连苏桃都不例外。而这把刀又恢复了锈迹斑斑的模样。随后两人在洗澡的时候便聊了起来，听说吴昕在天津待过，这个男人便说跟他打听一个人，顾玄武。吴昕听见这个名字觉得无比的熟悉，但是他就是想不起来。这个时候男人把照片给拿了出来，白琉璃看见知道这个正是他们认识的顾玄武，而顾玄武正是这个男人的爹。原来当初顾玄武有一段时间失事，于是他的武姨太便出去逃难去了，在逃难的路上发现自己怀孕了，等后来动乱平定之后，武姨太便带着孩子回去找他，
但是顾玄武说什么也不相信这个孩子是自己的种。随后顾玄武给了武姨太一笔钱，武姨太便带着自己的孩子来到了上海，这之后便吸上了大烟，没过多久就撒手人寰了。他死的时候顾姬才十岁，这之后顾姬便在上海滩打拼，更是败在上海最大帮派长老陈大光的门下。经过这件事，苏桃的卖身契自然就不了了之了。顾姬更是拍着吴昕的肩膀说他们以后就是好兄弟，这让吴昕泛起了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顾姬本来想让吴昕来赌场给自己帮忙，但是吴昕还是喜欢摆摊算卦，而苏桃就顺理成章地跟在了吴昕后面。他后悔自己当初丢下吴昕跑了，但是吴昕却说他跑才是正确的选择。当初苏桃跑了之后便逃到了租界，他的账户里还是有点钱的。那段时间他和丫鬟相依为命，并且每个月都会发一封电报给他在德国的哥哥，想让他回来处理家里的事，但是一直都没有回音。后来这个丫鬟晃点苏桃把账户里的钱全部取了出来，趁着苏桃不在的时候丫鬟带着钱跑了。走投无路的他准备找份工作，然后就被卖到了赌场做舞女。随后吴昕便将孤苦无依的苏桃带回了自己住的小弄堂，虽然这里破破烂烂的，但是苏桃终于不再是无根的浮萍。苏桃在吃面的时候，桌子上突然爬出来一条白蛇，而这个白蛇正是白琉璃，苏桃却叫他白娘子。这时候白琉璃直接显出了身形，要证明自己是个男的。见状吴昕赶忙拦在了他的面前，随后让白琉璃快点回去，但是白琉璃却不愿意，于是吴昕比划着要用血弄他，白琉璃这才不甘心的回去了。而苏桃就这么在吴昕家住了下来，只不过他睡床，吴昕睡地上。这时候白琉璃又出来了，睡地板啊，这可不像是你的风格。你的思想第二天，吴昕带着苏桃回到了他们家，只不过这里已经成了一片废墟，而危险也正在一步步向他们逼近。这家赌场刚开业就发生怪事，一到半夜12点，赌场里的时间就会静止，然后所有人就会全部昏睡过去。而这家赌场正是顾姬的老大，陈大光的地盘。这天，吴昕正像往常一样在摆摊算卦，突然顾姬的赌场里来了一个一看就很有身份地位的人。这个人道上人送外号小丁猫，是顾姬所在帮会老大的干儿子，他来是让顾姬将赌场搬离这个地方，因为昨天陈大光已经将这里让给小丁猫了。少爷，咱们都同出一门，没必要错这么绝吧。你混黑道，我管商行，你干的是刀口舔血的买卖，我做的可是正经事，跟我同出一门，别太抬举自己。顾姬还想说点什么，但是小丁猫只给他十天的时间，十天之后他来收房子。小丁猫在回去的时候无意间看见了吴昕，看他的表情很明显认识吴昕。而这边顾姬来找陈大光告状，但是陈大光却让他不要招惹小丁猫。帮会的老大去了香港，将帮会的生意分成了两半，黑道交给了陈大光为首的三位长老，白道全部交给了小丁猫，这让三位长老很是不服，所以陈大光跟小丁猫也不对付，但是他也不能明面上跟小丁猫作对，这个赌场顾姬是要不回来了。所以顾姬想要在陈大光手下找点别的事做，这时候陈大光便说了他新开的赌场出现的怪事，顾姬理所当然的就想到了吴昕，他想的是能解决好这件事之后，陈大光把赌场交给自己来打理，于是便带着打扮了一番的吴昕来找陈大光，陈大光便把发生的事说了一遍，他的赌场现在没办法开门，所以他让吴昕务必尽快解决这件事。吴昕来到赌场打开天眼感知，感知之后他说赌场里摆设的东西有问题，很多东西都是来路不正，但是陈大光却并不相信吴昕的话，他甚至怀疑吴昕就是个江湖骗子。你他妈老坑啊。见状吴昕直接将白琉璃给放了出来，随着白琉璃在赌场内游走，赌场里传出来各种老鼠虫叫，接着便从柜子底下出来无数的老鼠和蟑螂，把众人吓得到处乱跳，但是陈大光却认为不过是一些老鼠蟑螂，没什么稀奇的。这好戏可都在后头。吴昕的话音刚落，赌场里开始变得地动山摇起来。这时候吴昕给了苏桃一张符，看见顾姬在边上念经作揖的样子，便将一张符塞进了他的帽子里，这一幕又让吴昕感觉到似曾相识。这时候从赌场的各个地方出现了黄鼠狼，这些黄鼠狼出现之后更是聚在一起放起了屁，把众人熏的是头昏眼花，放完屁这些黄鼠狼就想跑，吴昕赶忙冲过去用符篆将大门口给封了起来，随后三下五除二把几个黄鼠狼给收拾了，不过这打了小的来了个老的，大黄鼠狼看见顾姬正在按着小黄鼠狼，于是便想上前去攻击他，还好吴昕及时上前拽住了他的尾巴，本来以为这个大黄鼠狼有多牛逼，没想到被吴昕一张符就搞定了。随后这些小黄鼠狼便向吴昕求情，但是吴昕却让他们去找陈大光，原来这些黄鼠狼原本生活在城外，后来发现这个赌场里散发出异常的能量，于是他们便来到这里修行，他求陈大光放了他们。事情解决之后，吴昕想要陈大光要报仇。能当我港督啊？但是陈大光却让吴昕和苏桃两人留在赌场，等到今天晚上一切平安无事他们才能离开，这让吴昕非常不爽。随后众人等了一夜，这一夜过得异常平静，事后陈大光只给了吴昕20块钱，他这是想着过河拆桥，但是陈大光不知道赌场里隐藏的 boss 还在后面，吴昕还想再要一点的时候却被顾姬直接给拖走了，这让他的心里十分不爽。
但是当天晚上12点以后，赌场内时间依然被禁止。于是陈大光直接叫人去了吴昕的家，然后将吴昕给绑了过来，更是二话不说就要做了吴昕和苏桃。见状，吴昕急忙反抗。等放倒几个小喽啰之后，哎，那天那个邪祟没有出现，说明他怕我。陈大光觉得吴昕说的有道理，这时候吴昕也承诺一定帮他斩草除根。于是陈大光决定再给他一次机会。接着众人再次来到赌场，这次吴昕通过天眼感知发现了赌场内的钟有问题，于是他上前将钟的指针掰到了12点45分的位置。这时突然从钟内散发出一股能量，接着就出现了极其诡异的一幕。这时候出现了一位老先生，看他的样子应该是一位夫子，他让吴昕赶忙坐下听讲，吴昕便决定看看他到底玩什么花样。这位夫子倒是没有害人之心，只是好为人师。吴昕让他好好看看这赌场是不是他传道授业的地方。原来这个钟里面残留了这位夫子的执念，本来夫子正在准备给自己的学生们上最后一节课，但是当时战事突然爆发，一枚子弹穿过夫子的胸膛打在了钟上，因此夫子的执念也就依附在了大钟之上。吴昕想让这个夫子离开，但是这个夫子却犯起了倔，不管吴昕说什么他都不肯离开，他宁愿待在这里继续教学。所谓有教无类，反正教谁都是教。见状吴昕便说要烧了这个钟，这个时候这个夫子才服软。见状吴昕便说帮他找一个可以感受文化熏陶的地方，但是他要保证自己以后不再出来作妖。事后陈大光准备将这个钟给烧了，这时候顾姬拦住了他，并说可以将这个钟送给学校，再加上一点文具，然后再找个报纸登报，这样既提升了个人形象，也把这个麻烦给解决了。陈大光也觉得这是个好主意。这天吴昕正像往常一样出摊，小丁猫的管家却找上了门，说是小丁猫请他上门去看看风水。这小丁猫的家是一栋水上的独栋别墅，而且这小丁猫居然跟岳绮罗长得一模一样。吴昕看到他也是觉得熟悉，但就是想不起来自己在哪见过，只是对这个人印象不太好。而小丁猫叫吴昕来看风水是假，其实他就是想试探试探吴昕，虽然说吴昕不认识他，但是还是觉得熟悉。于是他回来翻了翻自己的箱子，但是箱子里自然什么都没有。接着他就找到了白琉璃。今天我去给一个姓丁的少爷看风水，可是我一见到他我就觉得似曾相识，而且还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我就想着回来翻翻箱子，看看有没有关于他的记忆，可翻了个底朝天，什么都没有找到，所以我就在想啊，是不是你动了我的箱子。但是白琉璃自然不会承认。而另外一边，一个法师正在施法，而且看样子法力还不浅的样子。随着他施法完成，一道光束直接冲进了吴昕所在的弄堂，接着这束光就进了吴昕家，变成了一猫一狗。看样子他们是奔着那面镜子来的，当他们的手触碰到镜子的时候就直接被弹了出去。这时候白琉璃也显出了身形。什么拿不上台面的妖孽上门挑衅。白琉璃的一番话也惊醒了吴昕，几人对视一眼之后便发起了攻击，而苏桃也被打闹的声音给吵醒了。他只看见吴昕一个人对着空气手舞足蹈，吴昕却让苏桃待在床上不要动，随后他一脚将妖怪踹出窗外。这时候白琉璃直接将另一个妖怪给吃了，吴昕想要阻止已经来不及了。而这个施法之人居然是个小鬼子，这个男人正在施法，随着他的咒语吟唱完毕，一道光束直冲吴昕家。在吴昕和白琉璃解决了光束所化的妖怪之后，施法男人这边的雕像应声而碎。通过白琉璃，吴昕已经知道妖怪是来找铜镜的。自从苏桃拿到这个铜镜之后就再也没有安宁过，他怀疑他爸爸的死跟这面铜镜有关，但是边上的白琉璃却说这是法器，不可能会伤人性命。苏桃却觉得这玩意邪乎，他把镜子交给了吴昕，吴昕便跟他解释起这镜子是个法器。这时候苏桃想起去年有个人去他们家买字诊，他爸爸当时就是不想卖才砸了的，他在想他们家的事是不是和这个人有关系。吴昕也决定帮助苏桃追查他们家事情的真相。晚上吴昕睡不着出来乘凉，他告诉白琉璃在苏家看到的景象，他确定这一切一定是邪祟所为。白琉璃推断可能跟今天施法的是同一个人，但是吴昕想不通这镜子在自己手里一年多一直都相安无事，为什么现在偏偏被人找上了门。而这个时候白琉璃的肚子里开始发光，并且还伴有铃铛声，于是两人推断这应该就是那法师操控妖物的符咒。白琉璃决定自己找个地方将这符咒炼化，趁着白琉璃去炼化符咒的时候，我也给兄弟们推荐我经常玩的，如果你也是单身的话，可以试试左下角这款交友神器桃玉，里面有冷艳秘书、黑丝女仆、热情护士、魅力空姐，你喜欢的各种类型都有，百款女友任你挑，玩的时候记得小声点，别让人发现了省得尴尬，赶紧点击左下角试试。而这边顾姬已经将大钟的事情安排妥当，于是他便委婉地提出想接手护西的赌场，但是陈大光却让他不要插手，随后便顾左右而言他。顾姬虽然心里不爽，但是也不敢有太多怨言。第二天他就带着礼物来到了小丁猫家，他想求小丁猫高抬贵手给自己留一条活路。小丁猫这时候说他顾姬好歹也名声在外，陈大光不可能只给了他一家赌场，但其实小丁猫早就将顾姬给调查的底朝天了，他说这些无非是想离间顾姬和陈大光。顾姬啊，你说你有能力有脑子又能吃苦，怎么就混成今天这副样子了？少爷您什么意思啊？我在替你可惜呀、啊、这有句话怎么说来着，
女怕嫁错郎，男怕入错行。顾姬跟人惊似的，自然听出了小丁猫的话外之音。回来之后，他就和吴昕说了这件事，并且将帮会里的情况说了一遍。他认为小丁猫是一个有能力手腕的人。吴昕这时候将苏家的事跟小丁猫联想在了一起，但是顾姬却说八竿子都打不着，苏家可没有小丁猫有钱，以他的身份地位，这种吃力不讨好的事他不会做的。但是吴昕还是想去小丁猫家查看一番，他想让顾姬帮自己打听打听，看看小丁猫什么时候不在家。画面一转，吴昕来到了城隍庙，他是来找赌场出来的那些黄鼠狼的，他想请这些黄鼠狼帮个忙。第二天小丁猫家便出了怪事，整个厨房都是地动山摇。这时候吴昕装作无意路过，想要帮忙捉妖驱邪，门口的保安却要赶他离开。还好这时候有个见过吴昕的保安，知道他被小丁猫邀请过，于是赶忙将他请进了屋。随后吴昕在小丁猫家装模作样的做起了法事，然后就将下人支开，他一个人在小丁猫的书房里翻找了起来。突然一双手拍了一下他的肩膀，来人正是小丁猫。我的书房里有什么吵得这么起劲？当吴昕看到这张脸的时候，他的记忆碎片里闪现的全是关于岳绮罗的样子，于是他本能的将自己的手掌划破，然后一巴掌往小丁猫的脸上拍去。但是小丁猫却没有像他预想的那样。没事，你希望我有什么事？随后小丁猫也只是说了一句不讲卫生，便准备去将额头上的血迹洗掉。只是走到一半的时候，他开始难受，并且体内还发出女人的惨叫声，之后更是被下人发现他晕倒在洗手间。小丁猫却让这个人不要声张，并且说这件事不要让别人知道。可想而知无心的血对小丁猫还是有用的。怎么就还不老实呢？难道还不甘心吗？而另一边，顾姬接到了陈大光的电话，他让顾姬把苏桃带到他那边去，他给苏桃准备了一些好的布料，就当作为上次的事情作为感谢。但是顾姬说吴昕不在家。你没管他在不在家，我找的又不是他，你把他妹妹找来不就行了吗？挂了电话，顾姬也没有多想，就带着苏桃来到了陈大光家。桌子上放的都是高级布料，这时候有个小喽啰将顾姬给叫了出来，然后就把门给锁上了。顾姬问他几个意思，这人却说是陈大光吩咐的。随后顾姬就躲在楼梯上偷听陈大光谈话，他听到根本就不是陈大光要找苏桃，而是一个叫白川的小鬼子要的人。于是他赶忙让自己的手下去找吴昕，很快手下回来汇报说吴昕去了小丁猫家一直没有出来。手下说如果真是小鬼子要绑苏桃，那就算吴昕来了也没有用，就看小丁猫要不要帮忙了。眼下这条路不好走了，咱们也该换一换。这边收拾干净的小丁猫质问吴昕来自己家干嘛，吴昕说是驱邪，但是小丁猫自然是不信的。这个时候电话响了起来，是找吴昕的，打这个电话的人正是顾姬，他告诉吴昕苏桃被陈大光给绑了。一听这话，吴昕就准备过去，顾姬却让他想办法带上小丁猫。挂了电话，吴昕直截了当的让小丁猫帮自己去陈大光家救人。小丁猫却问他这个电话是谁打的。你管这么多干嘛？在你身边又知道我家电话的还能有谁啊？吴昕说让他看着办就走了。画面一转，吴昕一个人闯进了陈大光家，他没有直接把矛头对准陈大光，而是骂起了顾姬，随后两人便装模作样的扭在了一起。顾姬则告诉吴昕苏桃在二楼的房间里。就在陈大光让自己的手下动手时，突然院子里驶来了两辆汽车，不用想也知道这是小丁猫来了。他和陈大光一直不对付，陈大光都好奇他来这里干嘛，小丁猫也直说自己认识吴昕是来帮他找妹妹的。而这边在关着苏桃的房间里出现了一个男人，他一来就说找苏桃要一样东西，吓得苏桃就想跑，但是没走两步就被蛛丝给捆在了柱子上。男人正是为了铜镜而来，见状苏桃便大声地叫起了救命。这个时候男人的肩膀上出现了一只半隐形的蜘蛛，随后就在苏桃的身上搜了起来。而这边陈大光将小丁猫等人拦在了屋外，吴昕趁着两人对峙的时候直接闯进了屋里。就在男人准备对苏桃动手的时候，吴昕赶到了房间，见状直接咬破手指，将血射在了蜘蛛的身上。随后他一边查看苏桃的情况，一边大呼有日本人。这时候小丁猫等人也已经来到了屋内，就在白川准备离开的时候，却被小丁猫的手下拦住了去路。小丁猫点头示意让手下放人，等人走了之后，他说自己是给陈大光留了面子，但是现在他需要一个解释。家父可才离开上海没多久，离开前只留下一条死令，严禁通日。小丁猫让陈大光给自己一个交代，陈大光说那个人只是自己朋友的朋友，然后他反将小丁猫一军，他让小丁猫随便搜，如果搜不到他通日的证据，他自然会去香港找老大要个说法。小丁猫就要带人去搜，却被顾姬给拦了下来。你算老几啊？谁的地方都能搜啊？你又算老几啊？少爷也是你能拦的，
这个时候陈大光却训斥起顾姬来，被顾姬这么一打岔，小丁猫也就不再搜了。但是他却没有打算放过顾姬，直接当着陈大光的面给了顾姬一耳刮子。这一巴掌不光打在了顾姬的脸上，更是打在了陈大光的面子上。陈大光非但没有安慰顾姬，反而说是他活该。其实顾姬拦下小丁猫是因为他知道就算要搜也搜不到什么有用的证据，这一个巴掌更是两人心有灵犀演的一场戏。苏桃回来之后告诉吴昕白川就是凶手，他准备去调查这个人，但是吴昕却劝他不要冲动。而苏桃趁着吴昕满室的时候跑了出去，他带着镜子来到警察局报案，但是因为事情已经过去了一年多，并且苏桃说的实在太过于匪夷所思，加上他要抓的还是个小鬼子，几个警察也只是当他发神经。见状苏桃便想硬闯找他们上级，还好这个时候吴昕赶到。苏桃明明知道杀父之人真凶是谁，但是他却无能为力，他觉得对不起自己死去的父亲。吴昕答应他一定会帮他想办法，而他的办法就是小丁猫。他知道小丁猫一直都在找陈大光通日的证据，他劝小丁猫还不如直接从白川身上下手。小丁猫知道吴昕这是在借自己的手帮忙，但是他也没有拒绝，前提是他有一个条件。吴昕还以为他是要自己帮忙对付邪祟，小丁猫却说不是这个。那你指的是什么？你现在这副样子，我说了也是白说，等时候到了，我自然会告诉你。第二天小丁猫又来到顾姬的赌场，因为十天之期已经到了，顾姬却客客气气地将小丁猫请到了里面。而小丁猫来收房子是假，他是想把顾姬收入麾下，他也知道陈大光家里的事是顾姬那的投名状。您看出来了？我要是连这个都看不出来，你岂不是又要明珠暗投了？小丁猫正式将顾姬收为己用，但是他却不想让顾姬暴露，他要顾姬继续留在陈大光的身边为他收集消息，他要找到陈大光通日的证据，这个赌场他自然也就不再收回。而小丁猫派去跟踪白川的人很快就被他发现，于是白川召唤出蜘蛛让两人死于非命。小丁猫找人来鉴定之后，发现这两个人的脑浆都被吸食干净，很明显这不是正常的杀人手法。于是他叫来了吴昕，通过两人的死状，吴昕断定白川就是屠了苏家满门的凶手。因为出了这件事，小丁猫决定不再继续调查白川，于是他将自己收集到的资料交给了吴昕。因为晚上下暴雨，所以吴昕就留在了小丁猫家。这个时候刚好白琉璃已经炼化完符咒回来了，没事干的他就在小丁猫家溜达起来。从他出现开始，小丁猫就发现了他，只是故意装作没看见。当白琉璃看见那张脸时，瞬间就想起了岳绮罗，一个在第一季就被封印了的人物，却出现在第二季里，这把白琉璃吓了一跳。他赶忙回去叫醒了正在睡觉的吴昕，让他立刻离开这里。吴昕还以为他是来找茬的，白琉璃话到嘴边又给咽了回去。他害怕唤醒吴昕的记忆，晚上没事干的白琉璃便监视起小丁猫来。当他发现小丁猫居然是站着尿尿的时候，他猜测两人应该只是长得像而已。第二天吴昕借口自己去给苏桃买吃的，其实他是想要来调查白川，但是白川所在的位置防卫森严，接近他简直难于登天。吴昕在回去的路上刚好听见别人聊报纸上死人的事，等人走了之后他看了一下报纸，发现报纸上面人的死状和小丁猫的手下如出一辙，于是他开始收集报纸上的信息，只不过这些事他没有告诉苏桃，他不想把苏桃卷进来。而苏桃收到了他哥哥的电报，他哥哥下个月即将回来，本来开心的苏桃想起家中的事不免又变得难过起来，因为即使他哥哥回来，他们家也已经没了。这段时间苏桃整天没精打采的，吴昕为了让他能够开心一点，就帮他找了一份幼师的工作，希望他跟小朋友在一起，从而忘却难过的事。而白琉璃发现这个保育院有着特别的气场，寻常的妖物应该是进不来的，这样苏桃在这里吴昕也就放心了，他就可以全力调查白川。接着他就把白琉璃交给了苏桃，这样算是上了双重保险。临走前他将铜镜交给了苏桃，这之后吴昕开始四处奔走，想查找一些关于白川的线索，但是都没有什么发现。这边的顾姬为了钓陈大光上钩，故意弄了一批上好的烟土，因为他的大烟馆即将开业，但是市面上现在没有货，而且他们帮会是明令禁止不允许做大烟生意，所以陈大光把主意打到了给白川跑腿的孟先生身上。见状顾姬就想着和他一起，但是陈大光始终对顾姬留了一手，不愿意让他过多接触核心的东西。随后顾姬找到了陈大光的司机，给了他一块烟土，并且怂恿他去抽一口，这司机一抽就抽大了，忘了陈大光出门的时间。顾姬找到他的时候他已经抽嗨了，等他来到陈大光的面前站都已经站不稳了，更不要说开车了。这时候顾姬自告奋勇来做陈大光的司机，等他们赶到孟先生家的时候，顾姬被拦在了门外，于是他就趴在门口偷听。他听到陈大光一直低三下四的，这可不像他一贯的作风。陈大光走的时候，孟先生把他颠来的东西又还给了他，很明显这是没有谈拢。而这一切都是因为上次小丁猫派人跟踪白川的事，所以陈大光决定对小丁猫下手。转头顾姬就将这件事告诉了小丁猫，而小丁猫仿佛对这一切早有预料，他让顾姬不要试图阻止陈大光，关键的时候甚至可以给他推波助澜一番。其实这件事情对你来说是个挑战，不过也是个大好的机会。事情做好了，一本万利，能让你从此平步青云；做不好，就会功亏一篑，鸡飞蛋打，
你顾姬有没有资格在上海滩混，可就看这回了。就在顾姬苦恼到底该怎么做的时候，陈大光给他打来了电话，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看向了那把邪门的刀。男人每摸一次眼睛，必定会发现一具尸体，并且这些人都不属于正常死亡。等他一回来的时候，就发现苏桃已经在家里了。原来是因为白琉璃在宝玉院被人给发现了，然后就追着他打。在得知这是苏桃养的之后，就集体提出了抗议。于是苏桃决定今天去宝玉院就不带着白琉璃了，但是吴昕还是让白琉璃跟在其后。而这边顾姬将那把邪刀带给了陈大光，陈大光看见这锈迹斑斑的刀，还以为是顾姬在耍自己，于是顾姬把这个刀的邪门之处跟他说了一下。我想亲眼看看。顾姬先准备好粪桶，然后他就准备开始磨刀。这时候陈大光却说换一个人，于是顾姬就让陈大光的司机上，随后这个司机全副武装开始磨刀。当刀的锈迹被磨掉的瞬间便发出寒芒，接着就开始攻击起这个司机。见状顾姬就想上去帮忙，但是陈大光却拦住了他，看得出来他很期待这把刀的威力。接着就看见这个司机生动地演示了一下什么叫挨千刀的，随后司机就被邪刀直接贯穿心脏。随着司机死亡，这把刀又变成了平平无奇的模样。陈大光对于这个效果感到非常满意，并且承诺事成之后会好好奖赏顾姬。这边的吴昕将自己乔装成乞丐的模样，独自一人在经常出事的地点闲逛，很明显他是想用自己做饵。这时候突然出现一把蛛丝将他拖拽之后粘在了墙上，接着他的面前就出现了一只大蜘蛛。见状吴昕急忙划破手掌对蜘蛛攻去，但是蜘蛛反应极快，躲避之后还进行了反击。吴昕一把拽住了蜘蛛吐出来的丝，然后将他往自己身边拽了过来，随后就来了一个回手套，这时就从蜘蛛的身上掉下五颗幽蓝色的珠子。大蜘蛛见状不妙，赶紧开溜，而这蓝色的珠子正是被蜘蛛残害那些人的元神。接着吴昕便为他们超度起来，而苏桃晚上在宝玉院值班，这时候从雾气里走出来一个浑身穿着黑衣服的女人，二话不说直接对苏桃发起攻击，甚至直接想将苏桃带走。隐约的可以看见这个人是一个鸟的形状。这时候白琉璃出现，一个法术将鸟人打回了原形。慌乱之中苏桃拿出了手上的铜镜，随后他将铜镜对着这个女人，这个女人就化成一道光束被铜镜给收了进去。失去支撑力的苏桃直接掉了下来，还好有白琉璃给他做人肉垫子。第二天吴昕问苏桃邪祟长什么样，这时候边上的白琉璃说那就是一只孤鹤鸟。传说的孤鹤鸟是难产妇人的执念所化，专喜欢抢别人的小孩过来养。白琉璃这时候说苏桃用铜镜把孤鹤鸟给收了，吴昕的话可以让苏桃把它给放出来。于是吴昕开始让苏桃跟着自己念口诀：庚金为气，丁火为神；庚金为气，丁火为神；丁火为神。才念两句，镜子就有了反应，苏桃的手上开始出现光芒。随着苏桃把口诀念完，铜镜闪现出金色的光芒，随后就有一只鸟从镜子里出来了。苏桃认出这正是宝玉院的那只，而白琉璃二话不说就要把这只鸟给吃了。吴昕赶忙拦住了他，趁着这个空档让孤鹤鸟给逃走了。于是吴昕让白琉璃赶紧去追，而这个白川其实和白琉璃还有着一段渊源。从镜子里出来一只鸟，这只鸟趁吴昕等人不备逃了出去，而他正是白川派出去的侍神。见其任务失败，白川便又将他封印起来。这边的白琉璃追寻未果，于是他开始埋怨起吴昕，一旦让白川知道苏桃已经和铜镜缔结契约，他一定不会放过苏桃。这时候吴昕才问他什么意思，于是白琉璃开始解释起来，这种法器不是谁都能使用的，只有通过他的考验成为他的主人才能使用它。而当初苏桃被困在幻境就是接受了铜镜的考验，后来他安然无恙的出来了。本来白琉璃没看出他身上的异样，所以也没有往这方面想。那实际上呢，刚才你看见他手心上的那个印记吗？那个就是契约的印记。这时候吴昕知道如果白川想得到镜子，那么他肯定会想办法把苏桃给弄走。而白琉璃知道一旦苏桃落入白川之手，那么断然没有活命的可能。那你怎么早点告诉我，你也没有给我机会说呀。这时候吴昕准备让白琉璃教苏桃法术来使用铜镜，但是白琉璃却拒绝了，因为对付妖怪这种事实在太过凶险。你跟淘淘多大仇，你要真想弄死他，你直接捅他一刀不就行。而吴昕之所以想让苏桃学习法术，不是想他成为法师，而是希望他能有自保的能力。第二天早上苏桃起来之后，对昨天发生的事还惊异不定，他好奇自己为什么看不到妖怪。因为你没有法力。我要是学会了用铜镜就有了法力，然后就可以去打败白川给家里人报仇。吴昕说完话之后，白琉璃就出现给了他一巴掌。这时候吴昕才从迷糊状态清醒过来，而苏桃已经决定要学习法术，而另一边的顾姬正在接头的地方等人。负责接头的是小丁猫府上的女佣小田，这一来二去两人便产生了感情。就在两人打打闹闹的时候，小丁猫来了，见状两人赶忙分开。顾姬来找小丁猫就是告诉他那把邪刀的事，但是小丁猫却不以为意。第二天顾姬来到赌场的时候，就看见陈大光正坐在他的位置上，看见顾姬来了之后，陈大光就要让位，吓得顾姬赶忙让他继续走。而陈大光这么做就是为了点他，他在外面听到风声说顾姬在外面养了个女人。轰得了吗？三亚马去打
顾姬赶忙解释那只是逢场作戏，并且保证以后一定以生意为重。等陈大光走了之后，顾姬就打了个电话给跟他接头的小田，他感觉自己已经被陈大光给盯上了，于是他让小田帮忙去找一趟吴昕。而这边的苏桃的天资实在是不咋低，不管他怎么对铜镜念动咒语，铜镜都没有反应。这个时候小田来找到吴昕，说顾姬有急事找他。随后吴昕来到了澡堂子，顾姬之所以找他来，就是想让他去保护小丁猫，但是吴昕却不愿意，他有一种直觉，这个小丁猫非常的危险。这个时候顾姬则说，如果小丁猫被杀，到时候陈大光一家独大，他如果再想抓苏桃的话，到时候想救都救不了。吴昕思考了一下，觉得顾姬说的有道理，他奉劝顾姬跟在小丁猫后面要留个心眼，他始终觉得这个人有问题，但是顾姬却不这么认为，他觉得小丁猫做事比陈大光规矩。第二天吴昕就和苏桃搬进了小丁猫家，而苏桃一见到小丁猫就开始追问白川的信息，吴昕则在边上使眼色，不让小丁猫把实情告诉苏桃。这个人掀开礼盒，里面的刀差点晃瞎他的眼，不仅如此，这把刀还会自动砍人，而这一切正是陈大光和顾姬的杰作。他们假借送古玩为名，将这把刀交给了小丁猫，收到刀之后这把刀就追着小丁猫砍，不一会就将他逼到墙角，随后就血洒窗户，小丁猫靠着墙慢慢倒下。在边上陈大光的手下看得确切，他急忙想回去禀报，但是却半路被人给拦了下来。而这一切正是陈大光杀人灭口，就连给他自己报信的都没有放过，他的人生信条就是无毒不丈夫。这一幕让顾姬深受震撼，他一回来就看见小田来找自己，他还以为小丁猫真的出事了，小田这个时候却笑了起来。顾姬一看就知道小丁猫肯定没事，原来当时小丁猫要去看古玩的时候，吴昕要跟着他一起，但是却被他拒绝了。你要是总这么寸步不离地跟着我，那些想杀我的人可就真的下不了手了。他在短暂的制服那把刀的时候故意割破自己的手掌，让血溅到窗户上，然后故意瘫倒在地。其实他什么事都没有，可以看得出来他对付这把刀没费什么力气，反而是吴昕在接住刀的时候差点没把持得住。小田来是通知顾姬继续隐藏，接下来让他替陈大光去抢小丁猫的生意，抢得越多越好。这把顾姬干懵了，替陈大光去抢少爷生意，那陈大光势力不就越来越大了吗？是你的势力会越来越大，少爷呢就是想让你借此获得陈大光的信任和重用，这样你才可以把权力都抓到自己手里啊。把陈大光架空，小丁猫是想先给陈大光尝点甜头，等他放松警惕的时候再给他致命一击。这之后顾姬开始不断的打砸小丁猫的地盘，他也从一个小混混成了一个穿西装的上流社会人士，更重要的是他得到了陈大光的信任。这天吴昕告诉苏桃，他已经找到苏桃爸爸的目的，他想带苏桃去给他爸爸扫墓，但是当两人来到坟地的时候傻眼了，他爸爸的墓早就被人给刨了，棺材里空空如也，但是白琉璃却没有发现什么异常，也就是说这个坟是被人刨的。吴昕不忍看着苏桃伤心难过，于是就先让司机送他回去，他决定留下来调查一下。原来苏老爷的尸体之所以能葬在这里，是曾经有个收尸人受过他一些恩惠，所以才自己掏钱买的棺材将他安葬。随后吴昕让小丁猫的手下带他去找收尸人，但是他们进屋的时候这里空无一人，并且看积灰的程度应该已经很长时间都没有人住了。而另一边因为陈大光的势力越来越大，帮会里的长老纷纷前来投靠，甚至直接让他接手小丁猫的白道生意。陈大光假惺惺地说自己这样会越袍带走，但他的心里早就盼着这一天了，就连帮会里的另外两位长老也前来投诚。陈大光这一下在帮会里的势力可谓是风头正劲，但是这样他也就更加的繁忙，所以他决定将黑道的生意交给顾姬来打理，因为顾姬在对付小丁猫上面出力最多，并且效果极佳，所以陈大光现在对他倒是很放心，顾姬也就成了陈大光的心腹。小丁猫就让他趁机把陈大光手上的人抓到自己的手里，他等着陈大光变成光杆司令的那一天。而顾姬则得知这几天陈大光应该还会约见这个孟先生，于是小丁猫让他打探清楚他们到底要做什么交易。这个小姑娘在大街上看见了自己死去一年有余的父亲，正当他准备父女相认的时候，吴昕出现，射出一滴精血，血液触碰到这个苏老爷的脸上时便发出痴痴的烤肉声，那么基本上可以断定这个苏老爷不是人。吴昕准备进一步的行动时却被苏桃给拦了下来，而苏老爷趁着这个时候已经跑远了。原来前不久苏桃路过了一家蛋糕店，看着眼前的蛋糕他不禁又想起了自己的父亲。就在他从蛋糕店离开的时候，服务员从店里拿着蛋糕追了出来，说是有人付了钱请他吃的。苏桃好奇这个人是谁，顺着服务员的手指的方向苏桃看了过去，他一辈子也忘不掉这个背影。就在他追上去的时候被黄包车给拦了一下，然后就看不到人了。而这边小丁猫的手下发现了收尸人的尸体，这个尸体一看就死了很久。而吴昕发现这个人的死状跟苏家以及最近的死者一模一样，担心苏桃有危险的他赶忙往家里赶。等他赶到家的时候就看见苏桃一个人在哭，这时候苏桃说自己看见了他爸爸，并说蛋糕就是他爸爸买的。吴昕知道这件事一定有蹊跷，
而苏桃不断地祈求吴昕相信自己，吴昕不忍看他失望，只能说自己相信，但是他知道苏老爷早就已经死得不能再死了。晚上吴昕询问白琉璃有没有发现，白琉璃说当时他在包里，等他探头的时候什么人都没看见。而吴昕也说今天发现了收尸人的尸体，按照时间线推断，这个苏老爷是在收尸人死了之后才出现的。现在最大的问题是苏桃始终相信他爸爸还活着，吴昕说什么他都不信。那就让他眼见为实呗。而另一边，陈大光约了这个孟先生，顾姬通过偷听得知陈大光想跟这个孟先生买烟土，但是这个孟先生姿态摆得极高，陈大光虽然很想动他，但是他背后靠的是小鬼子。随后顾姬就将这个消息告诉了小丁猫，而小丁猫早就已经调查过这个姓孟的，这个姓孟的不过是一个跑腿的走狗，他的手上不可能有这些活，其实烟土全都是小鬼子的，但是现在租界正在禁烟，所以小鬼子才把这个姓孟的推到了台前。而这边吴昕为了查清楚事情的真相，他告诉苏桃他们可以兵分两路来查探他爸爸的线索，他让苏桃一个人上街，其实就是想利用苏桃来引这个苏老爷现身。果然苏桃一个人的时候就看见了他爸爸，就在两人相认的时候被吴昕赶来阻止，苏桃赶忙拉着吴昕，于是吴昕让白琉璃去追，白琉璃追进小巷子的时候被蜘蛛丝给捆住了，明显白川不想白琉璃继续追查。事后苏桃感觉吴昕并不相信自己，始终把他当成孩子，他知道吴昕这次就是故意拿他做饵。吴昕跟他解释那是个妖怪，我根本看不见什么妖怪，我只知道你在伤害我爸爸。就这样两人闹得不欢而散。事后吴昕开始自我反省，他觉得自己这次可能真的独断专行了一些，没有考虑苏桃的感受。估计每个小姑娘渐渐长大，他们的爹都有同样的烦恼吧。我没把我当他爹。苏桃最后还是瞒着吴昕找到了他的爸爸，而这确实也是他的爸爸，只不过被白川操控着而已。男人一出手就是一箱金条，把这个汉奸走狗都吓了一跳，并且这些还只是辛苦费，而这其实都是小丁猫给顾姬的筹码。陈大光已经将黑道的生意全权交给了顾姬，而小丁猫也已经调查清楚了姓孟的背景，他只是小鬼子的一个棋子，只不过他想要在中间雁过拔毛捞一笔，所以对外出售的烟土都是加价卖的，背后真正的卖家是荣亚商社。这是给你准备的鱼饵，能不能把荣亚商社钓出来就看你的本事了，可不要让我失望。顾姬知道这是自己一飞冲天的机会，他想着等自己发达之后就让小田过上幸福的生活。接着他就找到了姓孟的，并且直截了当地说他背后的老板就是荣亚商社，只因姓孟的曾在弹丸岛国流过血，跟荣亚商社的负责人搭上了线，所以才会由他出面来卖烟土。杨凤因为漫天要价互相欺瞒，见自己的背景被戳穿，姓孟的开始局促不安起来。随后顾姬就直接掏出了一箱黄金，但是他却说这是陈大光给的。就在姓孟的准备去拿金条的时候，顾姬却说钱收了可不能不办事，见状姓孟的便只拿了一根金条全当定金了，并且说明天就把事给办了。第二天姓孟的直接把顾姬带着找到了白川。另外一边，苏桃在给吴昕洗衣服的时候，无意间发现了吴昕衣服里的报纸碎片，他以为吴昕把他爸爸当成了杀人凶手，所以想要利用他来抓他爸爸。想到这里他便准备去找他爸爸，他一出门就被吴昕给看见了，于是他就谎称自己要去洗澡。不放心的吴昕就一直跟着他来到了澡堂，因为苏桃进的是女浴室，所以他只能在外面等着。这时候白琉璃现身，他本来还打算进去看看，但是被吴昕给叫住了。不得不说能隐身就是好啊。吴昕两人只能在外面百无聊赖的等着，而苏桃却从窗户里翻窗出去了。走在路上看见别人在吃饭的苏桃饿得肚子咕咕叫，但是他身上又没钱，只能自己一个人孤苦无依的坐在小巷子里。他翻出在苏府找到的那本相册来聊以慰藉，一边看一边哭了起来。这时候他的爸爸突然出现在他面前，苏桃简直不敢相信这是真的，等到看得真切的时候赶忙一把抱住了他。这种失去至亲再找回的感觉，我想无人能够体会，但是苏老爷的言行举止十分怪异，仿佛是一个提线木偶一样。苏桃这时候也注意到了这一点。这个时候苏老爷摘下了自己的帽子，额头上蓝色的光芒异常明显，他木讷地说出自己被控制，主人同意他才能远远地看看苏桃。什么意思？你受谁控制？你主人是谁啊？就在苏老爷要说的时候，突然额头上的光芒亮起，接着他就痛苦地大叫起来，然后就狼狈地跑了。苏桃见状赶忙追了上去，接着他们就来到了一处工厂，而白川早已在这里恭候多时，苏桃也认出了他。这时候苏老爷的元神出窍，然后就被蜘蛛给吞噬了，接着苏老爷便如行尸走肉一般走到了白川的面前，而这一切都是小鬼子法师所为，他这么做就是想把苏桃给引诱出来，他让苏桃把铜镜交给自己，他就会把苏老爷的元神归还。不过你要快一点，这段时间洛心腹一直在四处觅食，他快吃饱了要蜕皮了，到时候他会消化掉所有的元神，你的父亲也就消失了。画面一转，苏桃一回来，吴昕赶忙问他去哪了，
苏桃则解释自己离家出走是因为觉得吴昕利用了自己，但是他现在想通了，知道吴昕也是为自己好，但其实这一切都是他的托词，他回来就是来拿铜镜的。第二天趁着吴昕在跟别人聊天的时候，他偷偷的来到了昨天的工厂，他一来就看见他爸爸像一只猴子一样。这时候白川出现，让苏桃把镜子交出来。当苏桃准备把镜子拿给他的时候，他直接施法让苏桃动弹不得，随着他双手一挥，地上出现了另一面泛着蓝光的铜镜。此时苏桃手上的铜镜像是有感应一般，发出了金色的光芒，随后镜子不受控制地向空中飞去，一股能量从镜子里喷涌而出。接着白川继续施法，就连苏桃都不受控制地漂浮起来。我要代替你成为镜子的主人。这时苏桃的手也开始不受自己控制，掌心的铭文烙印也愈发明显。随后白川将自己的手掌贴合在铭文之上，一团蓝色的能量包裹着苏桃全身，很明显这是一种不知名的仪式。这时候吴昕赶到，苏桃赶忙大声地让吴昕来救救自己。这时苏老爷对吴昕发起了攻击，观其身法灵动敏捷，哪里还有一点傀儡的样子。吴昕趁着空档一把抓住了他，随后就将他扔了出去。倒地之后，苏老爷头上的蓝色晶体失去光泽，他也就宕机了。这时候白琉璃显出身形，他一出现就直接结印，强行打断了白川的法术，法术反噬的力量直接炸开一圈白色的涟漪，苏桃更是直接被掀翻在地晕了过去。吴昕想要上前，却直接被蛛丝拖着在地上滑行，之后更是被粘在了蜘蛛网上。不用想也知道这是洛心腹的杰作。见状吴昕直接开始发力，让蜘蛛丝嵌入自己的皮肤之中造成伤口，蜘蛛在接触到吴昕血的瞬间便失了效。这时候的洛心腹也来到了吴昕身边，吴昕眼疾手快地跳了下来，洛心腹便用屁股吐出蛛丝对吴昕发起攻击。随后吴昕趁着他跳下来攻击自己的时候，用自己的血一巴掌将他拍成了飞灰。这边的白川正在施法召唤镜子，吴昕见状一把撞开了白琉璃，然后一脚将镜子给踹飞了出去。白琉璃则转身施展出类似于降龙十八掌的招数，一条中国龙喷涌而出，跟着吴昕一起冲向了白川。随着龙吟声响起，吴昕的脚也踹到了白川的身上，白川瞬间被撞飞了出去。等吴昕两人查看的时候，白川已经消失不见。醒来的苏桃赶忙查看苏老爷的情况，这时苏老爷却对他发起了攻击，只是手伸到一半的时候戛然而止，苏老爷也变成了一个猫头人身的样子，随后就倒了下去。原来这只猫妖吃了谁的尸体就会变成谁的模样，但是苏老爷的执念一直寄生在猫妖的体内。随后苏桃对着苏老爷的元神做着最后的告别，他牵起吴昕的手将他介绍给了自己的父亲，吴昕也承诺他一定会保护好苏桃，但是白川却没有放弃的打算。你今日才遇，始终有人被你灭去。这个男人在一千年前也是一个享誉全国的大法师，这次却差点在一个小鬼子法师的手上吃了亏，而且小鬼子手上的镜子也是他的，并且还是他亲手送出去的。在唐朝的时候，有一个阴阳师来找白琉璃切磋法术，这个阴阳师在东瀛可能也算是一个人物，但是在白琉璃面前那简直就不值一提。白琉璃一个法术就将他从自己家变到了荒郊野外，这一下让这个阴阳师惊为天人，此后不断以切磋的名义找上白琉璃，实则是想白嫖白琉璃的法术。他在大唐一待就是两年，跟白琉璃交手那是屡战屡败，屡败屡战。这一天阴阳师来拜别白琉璃，因为他即将返回东瀛，白琉璃看他实在是太可怜了，于是就送了他一枚铜镜当做离别纪念。那个不孝子孙居然还敢来上门找麻烦。吴昕好奇这白川已经有了一面铜镜，为什么还要抢苏桃的那面镜子。白琉璃也想不通，这镜子也就是个普通的收妖法器，如果要真是绝世至宝，我会送给他。而这边顾姬找到了小丁猫，告诉他自己已经和白川搭上了线，只要找人盯着他就能找到陈大光通日的证据，而小丁猫让他好好促成这笔交易即可。可是我劝你最好少去招惹白川灵，你惹不起。顾姬这时候又提出干掉陈大光之后可以继续他现在的生意。你想让我跟日本人合作卖烟土？顾姬的意思是送到手的钱不要白不要，这笔买卖给多少钱我小丁猫也不干。小丁猫却说自己不会看着小鬼子的脸色办事，而且他们帮会本来就严禁通人，他既然要用这一条来扳倒陈大光，那自己就绝对不可能再犯。顾姬对此倒是不置可否，而这边的白川又召唤出一个式神让他去监视苏桃。你今日才遇，始终有人被你灭去。而顾姬自己开了一个歌舞厅，吴昕来给他看风水的时候，他告诉吴昕白川正在贩卖烟土，而且他有小鬼子的军方背景，这让吴昕感到棘手。顾姬却说他先利用白川扳倒陈大光，到时候他再想办法帮助吴昕来对付白川。吴昕却提醒他白川会法术，顾姬却不以为意，还比了一个枪的手势。吴昕却让他万事小心，有什么事一定要找自己帮忙。可以看出来，最起码这一刻两人是真肝胆相照的兄弟。吴昕在看台看见一个背影觉得眼熟，顾姬说那是自己花重金请来的头牌，而这个人正是大白。吴昕和苏桃回去的时候，
苏桃突然在蛋糕店门前驻足不前，原来是他明天要过生日了，所以他不免又想到了自己的父亲。一路上吴昕听着苏桃说着以前的往事，他决定给苏桃过一个难忘的生日。接着他们来到了船运公司，查到了苏桃的哥哥即将在这个月抵达上海。回到家之后，吴昕让苏桃把自己的生日愿望清单给列出来，他来帮苏桃实现。晚上苏桃将自己写好的愿望清单偷偷地放在了吴昕的枕头底下。为什么我感觉这个苏桃有点茶呀？他们都没有注意到暗处凭空多出来一个影子。第二天早上苏桃一出门，遇见的每个人都跟他说生日快乐，吴昕更是为他准备了一碗长寿面。吃完面之后，他带着苏桃偷偷地溜进了学校，让他体验了一下校园生活。接着两人又去看了一场电影。其实这些愿望都是苏桃挑着能和吴昕一起去的地方写的，在不知不觉之间他已经喜欢上了这个一直照顾自己的男人。但是吴昕知道苏桃最大的愿望是去欧洲的音乐学院，他让苏桃答应自己等他哥哥回来之后就和他一起出国。这时候苏桃却摇起了头，吴昕也没有逼迫他立刻做出选择，他只是想让他安心的过完这个生日。这边的顾姬在跟白川谈事情的时候，姓孟的突然出现，只要顾姬一说话他就在边上打岔，并且说的还是日语。孟先生，都是中国人，能不能说中国话呀？可是白川先生不是。这时候白川直接告辞离开，原来是因为顾姬绕开了这个姓孟的，直接联系了白川，这让姓孟的觉得顾姬是想过河拆桥。他要求以后顾姬跟白川做的每一笔生意自己都要在中间抽水，这把顾姬气得不轻。等吴昕来找他的时候就看见他在发火，发完火之后他告诉吴昕，在跟白川谈事情的时候他发现白川病了，并且病得还不轻。吴昕只希望他能在苏桃走之前不要来找麻烦。顾姬好奇苏桃要去哪，于是吴昕便说了苏桃哥哥即将回来的事。你不就是他哥哥吗？我又不是他亲哥哥。你不是他亲哥哥，你是他亲哥哥。而吴昕算卦的摊子上来人算卦，苏桃就准备去找吴昕。当他走到马路中间的时候，突然从地上伸出来一只手抓住了他的脚踝，他瞬间整个人就被定在了马路中间动弹不得。这时乌云波日照射出了苏桃的影子，只是这个影子看着却不像是他的。这时一辆自行车差点撞上了苏桃，还好吴昕及时出现拦住了自行车。他拉了一下苏桃发现没有反应，于是他便直接抱起苏桃回到了摊子边上。这时候苏桃才恢复正常，他便和吴昕说了一下情况。吴昕打了一个响指将白琉璃给放了出来，但是白琉璃却没有发现异常。等回家将苏桃安顿好了之后，吴昕便出门给苏桃买他即将离开时要准备的东西。而吴昕家里的墙上却出现了一张人脸，白琉璃发现之后便显出了身形。你又来上门来送死。人脸则变化成了影子溜了，白琉璃见状便追了上去。他是真没记性啊，月牙怎么死的我估计他是忘得一干二净了。而这自然是调虎离山，这团影子又出现在吴昕家中，并且钻进了苏桃的被窝。苏桃察觉到异动便转头看看，这一看差点没给他吓死。这边吴昕也快要到家了，而这个黑影正穿着苏桃的衣服在家翻箱倒柜。当吴昕回来的时候还以为这就是苏桃，但是这个影子一直没有回应。当他要出门的时候，吴昕抓住了他的手。偷偷的，这个影子瞬间脱离衣服融入到了地板之中，然后就不见了踪影。吴昕赶忙打开天眼感知，他察觉到了墙上的影子，于是他不紧不慢地咬破自己的手指，然后将血射了出去，但是被影子给躲掉了。此时却传来了苏桃的叫声。就在吴昕寻找的时候，在他面前出现那团黑影，而苏桃明显被影子封印在地板之中。吴昕何在？白琉璃则二话不说就要吃掉眼前的妖物，吴昕赶忙阻止了他，因为苏桃此时已经和影子融为一体，一旦这个影子受到伤害，只怕苏桃也会有危险。而这个影子正是传说中的王良，他可以攻击任意人的影子。吴昕也意识到他应该是把苏桃的人和他的影子对掉了，而王良又和苏桃的影子融为了一体。如出之其然而不知化解之法，有能奈何。吴昕突然想起了什么，他让白琉璃等会想办法施法，让整个房间里都亮起来。吴昕跟王良对话的时候，白琉璃趁机施展起法术，刹那间房间里充斥着光亮，在地上被影子束缚住的苏桃也显出了身形。吴昕则趁这个时候用血来攻击王良，王良眼见不敌急忙脚底抹油，吴昕则让白琉璃赶紧去追。白琉璃一路追踪来到了一处院落，随后他施法将影子直接给吸了饱餐了一顿。这时候突然出现一缕蓝光，白琉璃直接被吸了进去，发出蓝光的正是白川的铜镜。白川收了白琉璃之后想将他收服作为侍神，想当初白川的祖宗都是自己的手下败将，白琉璃哪会甘心做他子孙后代的侍神。见状白川直接施法先将白琉璃吸进铜镜之中，然后利用铜镜将白琉璃封印在侍神的雕像里。白琉璃一直没有回来引起了吴昕的担心，于是他便找到了顾姬，他想利用顾姬来潜入到白川家。你这一天又要溜小丁猫家又要溜白川家，你能不能老老实实做个法师啊？吴昕则说白川偷了自己很重要的东西。顾姬很想拒绝，
但是他知道自己拒绝不了。第二天他就把自己的车后备箱给改了，可以从里面开锁。顾忌为了帮他溜进白川家，他帮白川约了一个名医。就在无心试试后备箱空间时，姓孟的却来了。原来他听闻顾忌要带白川去看医生，便要跟他一起。他是怕顾忌撇下自己跟白川交易，在去白川家的路上，姓孟的点破了顾忌上次送他的金条不是陈大光送的，因为他已经旁敲侧击地问过了。看不出来你的本事不小，打着陈大光的旗号，其实啊是自己想独吞那批货，对吧？他以此来要挟顾忌以后的交易不能跳过自己这个中间人。顾忌笑嘻嘻地答应着，其实他已经动了杀心。到了白川家之后，趁着顾忌带白川去找医生的时候，无心偷偷地溜进了白川家。他来到了供奉式神的房间，正当他坐在蒲团上打量房间的时候，传来了白琉璃的叫声。循着白琉璃的声音，无心找到了封印他的是神雕像。无心二话不说就要砸掉雕像，白琉璃赶忙阻止他，并告诉他撕掉雕像上的符文即可。随着符文撕落，一缕白烟从雕像上冒出，白琉璃被放了出来。白川把你封起来了。哎，那家伙跟我玩阴呢。白琉璃都没有想到，一个镜子居然被他们白川家给玩出了花。原来这个铜镜被他们家改良了，现在不但能收妖，还能炼化和操控妖物，而这就是他们弑神的由来。吴昕发现了一尊与众不同的弑神雕像，当他打开帘子的时候，脑海里就出现想撕掉雕像符文的想法。还好岳绮罗的记忆碎片在他的脑海里，让他冥冥之中觉得这样会酿成大火。而这边的白琉璃想着把弑神雕像全给砸了，吴昕怕把这么多妖物放出来造成不可估量的后果。这个时候白川回来了，他一回来就发现封印着白琉璃的弑神不见了，而吴昕从白川那里带回来一个弑神，想让苏桃试着用铜镜来控制他。但是不论苏桃怎么念动咒语，弑神雕像就是没有反应。而另一边的白川也正在施法，他施法的对象正是吴昕拿回来的弑神。看着雕像异动，众人还以为苏桃成功了。此时从弑神雕像里出来了一只只有拇指大小的狐狸，吴昕用手去触碰的时候，他却咬了吴昕一口，这让众人意识到这是白川在操控。吴昕想用自己的血来对付这只小狐狸，但是因为这狐狸实在太小了，吴昕的血打不中他。当吴昕将他抓住的时候，他突然幻化成一缕吸烟消失不见了。画面一转，这天吴昕带着苏桃来接他的哥哥，但是两个人一直等到所有的乘客全部走完了都没有看见人。于是他们来到船运公司询问，得知苏桃的哥哥确实买了船票，但是却没有登船。苏桃一听情绪变得激动起来，这时边上的一个人说买票没登船的人太多了，因为上船的前一天是水晶之夜，德国到处都在袭击抓捕犹太人，造成死伤无数，言外之意就是苏桃的哥哥很有可能已经遇难了。事后苏桃哭得泣不成声，他的哥哥是他现在唯一的至亲，如果他哥哥没有了，这个世界上真的就只剩下他一个人了。吴昕只能不断地安慰着他，如果他一辈子都不回来，那我就照顾你一辈子。当吴昕和苏桃两人回来的时候，就发现一个人鬼鬼祟祟地从他们房子里出来。两人一回家就看见家里乱七八糟，很明显是遭了贼，但是吴昕藏在柜子里的钱却一分不少。他故作轻松地说贼白来了一趟，但是他心里知道这贼是冲着铜镜来的。而另外一边，姓孟的在家悠闲地抽着雪茄，突然被钢丝绳从身后勒住了脖子，这个行凶的人正是顾忌。第二天他就将金条一根不少的带回来交给了小丁猫，这让小丁猫对他刮目相看，同时他也知道顾忌是一个有野心的人。这天苏桃正端着饭准备回房，一打开门他就发现屋子里乱七八糟，边上还有一个女人，这个女人是他们的邻居，并且闭着眼睛像是在梦游。这时候吴昕也上楼了，他慢慢的将菜放在桌子上，正当他准备用自己的血来试试的时候，这个陈小姐就自己倒下了，于是吴昕赶忙将她放在了床上。这个时候陈小姐醒了。你们在哪？等我等吧。吴昕让他看看这是他家，见状陈小姐还以为自己又梦游了。等陈小姐回去之后，吴昕在阳台上打开自己的天眼，但是没有察觉出陈小姐有什么异常，这件事处处透着诡异。于是吴昕打算跟踪这个陈小姐，而这个陈小姐又恰好在顾忌的夜总会上班。在这里吴昕又遇见了大白，当大白跟他打招呼的时候，吴昕却不认识他。大白知道这吴昕肯定是又格式化了，于是将他带到了没人的房间里。这时候大白扔给他一把同心锁，吴昕关于大白的记忆也涌现了出来。原来这两个人在唐朝的时候就是相好的，只不过大白的恶趣味就是把自己变成各种奇形怪状的人。那这回呢，我变成了你的样子，你还说我不好看吗？所以吴昕才会和他分手，而这大白和白琉璃那可是冤家中的冤家。见吴昕想起了自己，他便好奇白琉璃那个跟屁虫去哪了，说曹操曹操道。白琉璃和大白两个人一见面就互掐，见状吴昕赶忙拦在两人中间，他还指望大白找到那只小狐妖。等吴昕从房间里一出来，苏桃急忙关心他有没有事，这个时候大白让他放心，他是我老相好。放开谁呀？你闺女啊。大白这一波简直就是杀人诛心。接着大白带着众人来到了后台化妆的地方，
他叫来了陈小姐，陈小姐还不知道吴昕找自己干嘛。大白这时候说他闻到了陈小姐身上有狐狸味，于是吴昕不管三七二十一，直接弄血涂在了陈小姐的额头上。我做他啦！吴昕没有理会陈小姐抓狂的表情，接着拿血在她的脸上涂起来。就连苏桃都不知道他在干嘛，吴昕更是掀起了陈小姐的衣领。这时吴昕看见那个小狐狸从陈小姐身体里溜了出来，接着他就抓起边上的美女开始点。我感觉他这个位置点的不对，就这样狐狸到处跑，吴昕就到处找，基本上把每个女人的豆腐都吃了一个遍。一个女人逃跑的时候刚好撞见了顾姬，吴昕却不管不顾的对着女人身上一顿搜，这把顾姬都看呆了。变换了吧，卷了。事后顾姬把所有的舞女都召集在了一起，她对吴昕的驱邪方式表示怀疑，吴昕却说自己是一个正人君子。那这么说你当初那么摸我也是为了驱邪？能别当着同学面说这些东西啊，我当初就应该把你给驱了。这么说的话，这么干那我也会驱邪。其实我觉得我也能驱。随后顾姬让被狐狸上过身的留下，没上过身的正常上班。吴昕在检查这些女人的时候，发现这些被上过身的女人的指尖都有一个血孔，他猜测这个狐狸是通过人手指钻进去的。接着他就找到大白，询问有没有一种狐狸可以通过手指钻进人的身体从而控制别人，但是大白却说没有。于是吴昕嘲讽大白没有见识。你呀、少拿话激我，像这种连人形都画不了的狐狸，当红低微老娘才懒得把它放在眼里。随后吴昕就要带着苏桃回家，但是顾姬却怕这邪祟在他的歌舞厅搞事。吴昕指着大白告诉他这里有上仙庇佑，让他把心放肚子里。这边白川做法将小狐狸给召唤了回来，得知铜镜的事没有进展之后，他给小狐狸下了最后通牒。画面一转，陈小姐拿着刀追着苏桃砍，吴昕赶忙将苏桃拽回了房间并锁上了门，但是陈小姐居然直接把门给劈开了。陈小姐一边砍一边跟吴昕道歉，可以看出来她的行为受到了别人的操控。随后吴昕将陈小姐按在桌子上，用绳子绑住了她的双手，这样小狐狸就逃不出来了。吴昕准备带着陈小姐去找大白，他一下楼就有一个阿姨攻了过来。当吴昕制服这个阿姨之后，一抬头他就傻眼了，所有的街坊邻居都拿着武器，这些人打又不能打，伤也伤不得。吴昕看了也是头疼不已，这些邻居一边打他还一边让他快跑。这边的苏桃赶忙来找顾姬帮忙，顾姬一听自己兄弟被妖怪欺负，自然是忍不了，当下立刻让小弟去召集人马，而顾姬用来帮忙的方法简直奇特，这个男人居然用大粪洗手，他之所以这么做是为了利用大粪驱邪。等顾姬解决完所有的街坊之后，吴昕突然发现苏桃不见了。苏桃在顾姬召唤人手的时候就回到了庆余里，只是他来的时候这里一个人都没有，随后他就被孤惑鸟给抓走了。还好白琉璃发现一直跟在身后，在天上的时候白琉璃提醒他用镜子，但是苏桃念完咒语还是没有反应。很快孤惑鸟带着苏桃来到了一处仓库，白琉璃趁机将他给打了下来，随后直接施法将孤惑鸟给灭了。这时候正主白川也从仓库里出来，白琉璃赶忙护在苏桃面前，白川再次对白琉璃发出邀请，想让他成为自己的侍神。白琉璃直接问他是不是有病，随后两人便交上了手。两人交手所产生的法术波动引起了吴昕的注意，当吴昕赶到的时候，白琉璃和白川两人正在进行法术对轰，他将苏桃带到了一边，让他不要离开自己的视线范围，而白琉璃和白川居然打了个平手。看见吴昕的到来，白川直接施法召唤出了铜镜，随着他的法咒念动，突然间乌云蔽日，从远处飞来密密麻麻的尸神，可见白川这次为了对付吴昕和白琉璃是将自己的家底给掏出来了。他还召唤出了乔姬、山童、二口女以及阿龟。这个白川是不是有什么搜集东西的怪癖啊？这都是些什么丑八怪啊？好人才收集丑八怪。看见白川这个架势，吴昕让白琉璃先将苏桃保护起来，白琉璃随即施法给苏桃制造了一个保护罩。吴昕叮嘱苏桃站在原地不要动，大战一触即发，吴昕一个人对付小喽啰，白琉璃则一个人硬刚四大妖。吴昕凭借着自己的血衣时间不落下风，但是双拳毕竟难敌四手，加上这个时候苏桃的保护罩又裂开了，吴昕只能分神去保护苏桃。苏桃看不见妖怪，他只看见吴昕身上开始出现伤口，情急之下他掏出铜镜，随着他的咒语念动，铜镜上的光芒直冲云霄，随后一团能量突然在空中爆开，瞬间将场间所有人都弹飞了开来，天空中则又恢复了清明。见状不妙的白川捡起掉落的铜镜，随后施法利用传送阵跑路。吴昕一回来就看见顾姬将他的街坊邻居全都给绑了，弄得街坊邻居怨声载道。吴昕便准备去找大白来驱邪，顾姬看见他身上有伤，于是让吴昕赶紧去休息，他自己去找大白。而这边白川在施法召回式神的时候，铜镜因为承受不住这么多的能量开始出现裂纹，随后便从空中掉落下来。而这边苏桃手上的掌纹也出现感应，于是他急忙叫醒了吴昕。吴昕这时候拿出了苏桃的铜镜，发现镜子里面也出现了裂纹，但是吴昕也搞不清出了什么状况。而这边白川正在艰难地抵御式神的反噬，逼不得已的他只能用自己的精血来饲养铜镜，但是效果依然不甚理想。而苏桃的铜镜裂纹已经不见了，白川这边被封印的雕像说话了。お前も死
埋的。这尊雕像就是大名鼎鼎的酒吞童子，很明显他跟白川两人不对付，趁着白川受伤的时候对他发起了攻击，但是酒吞毕竟属于封印状态，白川一个法术就将他轻松拿捏，而受伤的白川将主意打到了大白身上。当顾姬得知白川来了之后就赶去亲自招待，他还以为白川是来找自己的，哪知白川点名说要找大白，顾姬还以为这个白川是起了色心，他也没有拒绝的理由，于是他便找到大白商量，说让他给自己的一位生意伙伴作陪。大白只关心这个人帅不帅，都帅出水来了，那还有什么可说的。随后顾姬就将大白带到了白川的包房，白川一看见大白就拿起他的手闻了起来，他并不是好色，他闻的是大白的修为，而不明所以的顾姬将大白推到座位上就自己离开了。他叮嘱手下看着包房，他出去有点事，而大白在房间里却浑身都不自在，要知道这千百年来他从没有过这种感觉。随即包厢里闪烁出异样的光芒，只不过没人发现。而这边的顾姬找到了小丁猫，他们已经准备对陈大光收网了。小丁猫叮嘱顾姬明天交易结束之后就将烟土给毁了，但是顾姬却说现在市面上正闹烟土荒，这个钱完全可以他们自己赚。我又不缺钱，再说了也不赚烟土的脏钱，你第一天知道啊。顾姬还想说什么，小丁猫却阻止他继续说下去，他警告顾姬这种生意横发横铺，如果他还想着跟自己混，那目光就不要这么短浅。说完小丁猫就走了，而顾姬对于小丁猫的一番话明显是有点不服气的。我看你目光能长远到哪里去。顾姬回来准备给白川送点点心，但是他一拉开窗帘发现里面没人，只留下了大白的衣服，他还以为是大白和白川两人为爱鼓掌鼓的衣服都没了，而其实白川是拿了大白的内丹，他是想利用大白的内丹来修复铜镜。随着铜镜被修复，苏桃的手心再次起了反应，他急忙将镜子拿给吴昕看，这时的镜子散发着妖异的紫气，吴昕便打开天眼查看。怎么会有妖气，这气味还挺熟悉。吴昕这时候发现铜镜上的裂纹变小了，这时候响起了敲门声，苏桃赶忙去开门。大侄女儿啊，不记得我了吗？我来找你爹啊。这只狐狸自然就是大白，当天大白见到白川就觉得有点怪，于是便想走人，白川直接一掌就将大白的内丹给拍了出来，随后就用铜镜收了他的内丹。失去内丹的大白瞬间变成了狐狸，达成目的的白川也没有理会大白，而大白来就是找吴昕帮忙的，他想让吴昕帮自己夺回内丹。吴昕则说就快过年了，但是他没钱置办年货。听到这个大白觉得这都不是事，于是就给吴昕置办年货去了。晚上白琉璃已经猜到白川肯定是拿大白的内丹去补镜子了，吴昕却说这事先不能告诉大白，大白如果知道白川用了他的内丹修为，他一定会逼着自己上门去找白川，吴昕可不是那么多式神的对手。而白琉璃则说这用内丹修补镜子乃是下下之策，不光耗神费力还很危险，他为什么非要修这面镜子？除非这镜子他必须修不可，不然的话他就会有大麻。狐狸一大早就来给吴昕拜年，甚至还给了苏桃一个红包。这时候床上的镜子又开始发出异常，苏桃便将镜子拿给吴昕看。大白在铜镜里感应到了自己内丹的气息，他知道这是有人在用自己的内丹修为，他根本就不听吴昕的解释，上去就要干他。没办法的吴昕只能先将他给捆了起来，而大白的元神就在不停地念叨着他要内丹。吴昕只能再次找到顾姬，希望他能像上次那样带自己偷偷地溜进白川家。不行，你今天别惦记了，绝对不行，我下午就跟他做交易了，你吴昕却说这样正好，他让顾姬带着自己。顾姬一听头摇得跟波浪鼓一样，吴昕就让大白咬他，没办法的顾姬只能答应，但是他让吴昕一切行动听指挥。画面一转，白川和陈大光交易的时候，吴昕就躲在箱子里面监听，顾姬则趁着两人验货的时候掏出了小丁猫给他的相机，将现场给拍了下来。吴昕在箱子里打开天眼，他发现白川正在抵御式神的反噬。等交易完成之后，顾姬赶忙将吴昕从箱子里给放了出来，他让吴昕把相机和录音交给小丁猫的手下，然后他就去找陈大光了。这时候手下来报说是巡捕房的人来了，顾姬则让陈大光不要慌，这件事交给他来解决。随后他让手下的人将烟土全部沉降，等巡捕房来搜查的时候自然是看不见烟土了。事后顾姬说害怕巡捕房留人监视，于是陈大光便说自己先撤。晚上回来，吴昕说了白川被式神攻击的事，但是大白不明白什么意思，于是白琉璃就跟他解释起来。他说小鬼子的式神都是靠法力强行驱使的，他们虽然表面屈服，但是内心却非常的憎恨小鬼子，一旦给他们机会挣脱束缚，他们就会想干掉小鬼子报仇。这么说有什么东西比咱们更想弄死他？没错，大白想着他们去白川家把式神给全放出来，这样白川肯定扛不住。而这边的顾姬却带着伤回到了陈大光这里，边上的小弟说他们遭到了袭击，并且那些人把烟土全都给弄走了。陈大光怀疑这些截获的跟报案的是同一批人，假装报案让巡捕来查，巡捕来查没查到货，巡捕走了他们又回来了，半夜里把货劫走了。我又疼了，跟着曹老母子这个如意算盘。
顾姬则想让陈大光给自己一个机会，他来把这个人给揪出来。而陈大光怀疑这背后的人就是小丁猫，他决定要斩草除根。晚上顾姬回到了五八同城租来的房子，今天跟他一起的小弟早就在这里了，顾姬给了他两根金条说是今天的报酬。这个小弟原本是陈大光的人，等小弟走后，顾姬便让自己的手下跟过去，要做什么自然不言而喻。随后顾姬来到了赌场密室，所有的烟土都在这里，而这所谓的烟土被劫都是他自导自演的一场戏。第二天吴昕找到了白川，他提出自己来帮他消除边上攻击他的那些式神，以此来换取大白的内丹，但是白川却说这些式神都是先祖遗产，不能毁，想要内丹就拿铜镜来换。而大白则趁着两人在聊天的时候来到了供奉式神的房间，内丹就在眼前。吴昕之前叮嘱让他一来什么都不要管，先将雕像全给砸了，大白还是没有抵御住内丹的诱惑，就在他去拿内丹的时候被能量弹开，接着他就被两道看不见的符篆给束缚住了。很明显白川早有防备，就在大白被吊起来的时候，白川也感应到了房间里的状况。我带你去见一位不速之客。听见这话吴昕知道不妙，接着白川将吴昕带到了禁锢大白的房间。大白一看见白川就破口大骂，吴昕则趁其不备一把抓住了封印酒吞童子的阵眼，他知道白川最害怕这个玩意，见状白川便放了大白。这个时候吴昕想要趁机去拿内丹，白川眼疾手快施法将内丹召回，随后便对吴昕发起攻击，接着房间便一光乍现，然后就传来吴昕和大白的惨叫。画面一转，吴昕带着大白狼狈的逃跑了，白川则警告他想要内丹就拿铜镜来换。这边的顾姬来找小田，但是房间里只有小丁猫一个人，并且他已经知道顾姬吞了那批烟土。见状顾姬关上了房门，他解释这批货在市面上非常紧俏，他舍不得这批货。那批祸害人的东西有什么好舍不得的？我看你是舍不得那批要到手的黑钱吧。顾姬直接跪了下来，他知道小丁猫这是在给自己，既然眼里没我何必跪我呢？我只是一时鬼迷心窍，绝对没有不敬您的意思。如果您心里不舒服，我这就去毁掉那批烟土。说罢顾姬转身就要去毁了烟土，但是小丁猫却拦住了他，他说顾姬跟着陈大光这么久，想让他一下子把以前的毛病断得干干净净也不现实，货既然已经到了顾姬的手里，他小丁猫也不好让顾姬吐出来。毕竟这世道动荡，朝不保夕，想弄点钱买个安心也是人之常情。少爷，您真是这么想的？你不也这么想吗？随后小丁猫询问了陈大光的情况，顾姬则说陈大光已经把这笔账算到了小丁猫头上。小丁猫倒是无所谓，他还嫌和陈大光之间的这把火烧得不够旺，他让顾姬把这批货再想办法卖给陈大光，给他再放一次血。顾姬则保证完成任务，并且愿意将这笔钱交给小丁猫，小丁猫则让他自己留着。还有我要提醒你一句，转投我门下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喜欢钱没错，但别只看着钱，把路走错了就不好了，明白吗？小丁猫这已经是在明着敲打顾姬，但是顾姬的野心已经膨胀了，而小丁猫今天的话都是故意说给顾姬听的，他就是想看看顾姬到底是懂得分寸还是贪心不足。如果顾姬以后不再动歪心思，他不介意成全他和小田。而顾姬故意将那批货散到了市面上，通过别人的手呈现在陈大光面前，陈大光一眼就认出了这就是自己的货，当场就要发飙找小丁猫算账，但是却被顾姬拦了下来。顾姬解释现在能让烟馆开业才是重中之重，没办法的陈大光只能认了这个灾。但是他开始对小丁猫的手下进行刁难，小丁猫觉得火候差不多了。这天陈大光来到饭店吃饭，他正准备去自己一直去的包厢，但是饭店经理却说那个包厢已经有人了。陈大光倒想看看是哪个小吃佬这么没有眼力劲，这个人自然就是小丁猫。一看见小丁猫，陈大光就端起了长辈架子，说他既然在养病就应该吃得清淡一些。小丁猫则说自己的病好了自然要补补油水，不然呢还有人以为我小丁猫要醉饮江湖修身养性。这话一出瞬间火药味十足，小丁猫更是让陈大光吃点补补，但是指着的却是自己桌子上的剩饭剩菜，陈大光被气得一句话都没有。这时候小丁猫又说这个饭店也是自己的产业，陈大光想吃什么就尽管吩咐，就当报答他生病期间陈大光帮忙照顾他厂子的事。小丁猫的意思就是准备秋后算账了，气得陈大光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回来的他大发雷霆，于是顾姬就又给他出了个主意，他让陈大光以小丁猫康复为由给他来一个鸿门宴，到时候当着大家伙的面逼小丁猫交权。亲娘啊，又有我的内丹了，我的内丹啊，让娘我辛辛苦苦修炼了一千年的内丹，就这么白白便宜了那个小日本了，我的娘啊！吴昕终于想到了办法对付白川，他带着大白来到了一处土地庙，
随后他烧掉了大白的毛发，闻着骚味就出来了很多的狐狸精。而这边的顾姬找到了小田，交给了他一箱金条。这时候他的思想还很单纯，那就是赚了钱带着眼前的这个女人找个世外桃源隐居。第二天吴昕找上了顾姬，他第一件事是问顾姬跟白川是否还有生意要做，顾姬则说该做的生意都做完了。于是吴昕说他准备跟白川算账了，他让顾姬找了十几个黄包车里脚力最好的，详细的计划他并没有告诉顾姬，因为这件事毕竟牵扯到小鬼子，顾姬知道的越少越好。顾姬还以为吴昕是为了大白才冒这个险。我不光是为了救大白，白川杀了逃逃全家，这个仇我必须要报。听见这个，顾姬也放弃了劝阻吴昕的想法，只是让他有事一定要说话。晚上顾姬上车的时候，却发现白川在他的车里。白川说他是来找顾姬谈生意的，但是顾姬却说陈大光这段时间亏了钱，短期之内不会再进货了。他亏了钱，可你不是赚了钱吗？听见这话，顾姬就将手伸到了腰间放枪的位置，但是白川却让他不要紧张。他之所以来找顾姬，是因为他不想跟陈大光这个蠢材打交道。他来上海可不是简单的卖点烟土，而是要把荣亚商社这个产业弄到上海，所以他需要在上海找一位代理人。荣亚商社的背后有着源源不断的烟土，这就是源源不断的财富。他劝顾姬考虑考虑，回来的顾姬不断的在纠结，一边是自己的兄弟之情，一边是源源不断的财富。他硬生生喝酒喝到了天亮，接着他打了一个电话询问车行吴昕找那么多车夫在哪里拉车。而这边吴昕和苏桃两人正在与白川会面，他们打算用铜镜来交换内丹。看到铜镜之后，白川让苏桃将镜子拿过去。就在苏桃即将抵达白川面前的时候，吴昕突然冲出来，一脚将白川手上的内丹给踹飞了出去。只是白川反应太过迅捷，狐狸还没咬到内丹就被他击飞了出去。等他再一看，苏桃已经走远了，于是他赶忙去追，毕竟铜镜对他来说才最重要。这一幕被顾姬看得清清楚楚。接着吴昕就和苏桃坐上一辆黄包车走了。等白川追到路口的时候，发现每一辆黄包车上都是苏桃，很明显这些都是狐狸精所化。但是白川并不知道，他一直盯着一个苏桃追。等他制服这个苏桃的时候，苏桃却化为一缕吸烟，然后变成狐狸跑了。而大街上的黄包车依然拉着苏桃在跑。顾姬则一直跟着吴昕来到了废弃的公寓，白川也循着假的苏桃到了这里。等他进到仓库里面的时候，就发现有好几个苏桃在他眼前转。正当他抓住一个苏桃的时候，吴昕直接攻了过来，两人一时间打得难分难解。吴昕在打斗中故意被白川打飞出去，期间撞断了一根绳子，接着从上方掉下来他们早已布置好的重物。但是奈何白川的法力也不是盖的，没有费什么力气就将重物给弹飞了出去。这边吴昕拽下来遮阳布，布下面是早已布置好的阵法。随后他让苏桃掏出铜镜，铜镜里金色的能量喷射而出，这个阵法将镜子的能量成几倍放大，然后全部向白川射去。白川不得已只能开启防护罩阻挡，见状白琉璃便在背后为苏桃传功，然后利用铜镜设置阵法破除了白川的防护罩。这时从四面八方涌出来无数式神，失去了防护罩的白川只能任由这些式神撕咬和反噬，他被式神直接扔出了窗外，倒在了一片废墟之中。见终于帮苏桃报了仇，吴昕便带着他回家，但是白川并没有死，倒地不起的不过是他的替身。这时顾姬从暗处走了出来，他掏枪跟在了白川身后。他第一时间想的是吴昕和白川的深仇大恨，等看到白川的时候，他又想起了白川昨晚在车子上跟他说的话。最终他选择收起了自己的手枪，将白川送回了他家。我不会让你白救我的。回来之后的白川看着房间一片狼藉，酒吞童子看见他狼狈的模样，就知道白川一定是用了替身。而白川和酒吞都知道替身撑不了多久，白川则让酒吞不要得意，如果他死了的话，酒吞童子就将会被永远封印。这时候白川提出和酒吞做个交易，酒吞同意之后，白川便解开了他身上的封印，接着酒吞童子就直接进入了白川的身体。而白川的死讯则上了报纸，为了让苏桃能够安心，吴昕提出带他看看白川到底死没死。第二天众人就来到了白川家屋外，期间白琉璃来到了以前供奉式神的房间，却发现这里一个式神都没有了，而白川的尸体也被小鬼子运往东冥。本来吴昕不确定白川是不是假死，但是白琉璃回来告诉他，房子里一个是神都不剩了。听到这个消息的吴昕感觉白川应该是真挂了，于是开心的要带着苏桃回家。而顾姬收到了白川管家给他的一封信，信上的内容是荣亚商社以后在上海的代理将由顾姬全权负责，到时候自然会有人与他联系。小丁猫这边收到了白川管家与顾姬会面的事，这件事无非只有两个可能，往好的方向想就是白川的死，他的管家在里面起了推波助澜的作用，往坏的方向想就是顾姬和白川一直都有联系。小子才能把像我呢，我现在就去把他抓回来，猛猛亲子。不要打草惊蛇，这件事情我去问问吴昕就知道了。第二天小丁猫就找到了吴昕，询问白川的死是不是他和顾姬两人弄的，吴昕没有否认。这时候小丁猫又问白川的管家有没有参与。这和他管家有什么关系，为什么要他参与？
听到这里，小丁猫也就心中有数了。而顾忌为了弥补对苏桃和吴昕的亏欠，又是给他们买东西，又是请他们吃大餐的。他在心里告诉自己，对不起吴昕就这一次，往后余生他都将对吴昕和苏桃两人好，以此来弥补自己的亏欠。晚上喝多了的苏桃趁着酒劲向吴昕表达了自己的心意：我要再进去，我要看看你心里有没有我，没有我的话，我就钻进去不出来了。将苏桃安顿好了之后，吴昕一个人来到楼下。这时白琉璃出现，说他的春天又来了。但是吴昕心里一直有一种感觉，他觉得自己不应该和苏桃在一起，否则就会害了他。而这都是月牙在吴昕内心深处的阴影。顾姬和陈大光对付小丁猫的鸿门宴也开始了。就在昨天，他跟陈大光已经准备好对付小丁猫，而其实他是想借小丁猫的手弄死陈大光，然后自己来接替陈大光的位置。但是因为顾姬私通白川，小丁猫已经不信任他了。等陈大光的事情了结之后，我一定给你一个惊喜。第二天，吴昕来找顾姬，因为苏桃对他表白，他怕和苏桃挤在一个房间会擦枪走火，所以他想让顾姬给自己另外租一个大点的房子。无意间，他看见了顾姬正在准备武器。顾姬解释自己只是弄这些东西防身。吴昕猜到他们这是要对陈大光下手了。顾姬让他不要瞎操心，他提醒顾姬小丁猫极有可能会法术，但是顾姬全当他在说笑话。第二天，吴昕带着苏桃来到了顾姬找好的房子，但是顾姬却没有交房租，没办法的吴昕只能去银行取钱。而这边的鸿门宴已经开始，小丁猫来了之后，还没等陈大光发难，他先是拿出了陈大光和白川交易的照片。陈大光没想到小丁猫会来这么一手，他只能解释这是小丁猫故意陷害自己，这只是自己跟朋友见个面寒暄而已。见状，小丁猫便又拿出了监听的录音。此时的陈大光已经慌了，但是也只能故作镇定。而录音里播放的内容正是陈大光和白川交易时的对话。陈大光便说这是小丁猫找人模仿了自己的声。这时候边上的长老出来打圆场，见状小丁猫便说这件事先放一放，他倒是给陈大光准备了一份礼物。接着他就从袋子里拿出来一个锦盒，这个锦盒正是当初陈大光用来装鞋刀的。小丁猫让陈大光打开看看礼物，陈大光则说回家再看。见他始终不愿意打开，小丁猫便说由自己来代劳，说罢就准备去打开盒子。陈大光见状急忙拦住了他：区区一个盒子，您为什么这么害怕？还是说你根本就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陈大光见事情已经败露，于是他便摔碎了眼前的酒杯，想着摔杯为号对小丁猫动手。但是杯子摔完了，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你们还在等什么？顾姬！此时的顾姬却拿枪对准了陈大光，这时候就差一句对不起，我是卧底。随着小丁猫眼中绿光一闪，顾姬的手枪自己开了枪。这时顾姬的手下听见枪声全部冲了出来。陈大光临死之前都没有想通这个小赤佬为什么会背叛自己。顾姬，你疯了吗？你不是答应我留陈叔一条性命吗？现在这么做什么意思？你把我们约到这个鸿门宴来是为了杀我们所有人灭口吗？此时顾姬已经知道自己要做背锅侠，于是他想对小丁猫开枪。小丁猫继续施展法术，顾姬的枪全部打到了别处。而这里所有的服务员都是小丁猫的人，他甚至一边喝起了红酒，一边在慢慢的叹息。很快顾姬的手下就被打得落花流水，顾姬的手下拼命的掩护顾姬逃离，但是他的腿还是中了枪。而在银行的吴昕听见了饭店传来的枪声，接着他就看见受伤的顾姬从饭店里狼狈的出来。他在小巷里找到了顾姬，接着他把顾姬带到了一个黑诊所，黑诊所的医生开口就是200块。没办法的吴昕便将自己刚取出来的房租交给了他。做完手术之后，吴昕好奇小丁猫为什么要杀顾姬。其实如果顾姬没有跟白川私通，他在小丁猫手下应该有着不错的前程，还能跟小田双宿双栖。但是人心不足蛇吞象，这租界之内算是没有了他顾姬的生存之地了。于是他想让吴昕将自己送到小鬼子的地盘，小丁猫的手就算再长也伸不过去。就在吴昕去准备的时候，顾姬让他打个电话给小田，他要带小田一起走。小田来了之后想回去拿上顾姬交给自己的家当，但是他一出门就遇见了小丁猫的手下，接着顾姬就被这些人追杀，这让顾姬以为是小田出卖了自己。这个人正在追杀自己的得力手下，当吴昕问他为什么的时候，因为我这个人用人有洁癖，最受不了别人背着我动歪脑筋。吴昕问他什么意思，小丁猫说顾姬欺上瞒下，阳奉阴违，并且还跟白川的管家有联系。这让吴昕想起当时他送顾姬前往小鬼子的地盘的时候，顾姬曾交给小鬼子一个证书，但是当着小丁猫的面，吴昕依然没有嘴软的意思。他说顾姬帮苏桃报了仇，自己救他也是应该。见状，小丁猫便说只要顾姬不再回来，他也懒得管。至于你嘛，看在往日的情分上，我也不想再追究了。往日的情分，我们已经很熟了，你为什么总是提这个？小丁猫却没有回答。这时候吴昕又说小丁猫一直说让他帮忙，不如现在说出来。小丁猫则说时候未到，
转眼来到了1940年，这一年爆发了百团大战，上海也受到波及，造成米在市场上变得洛阳纸贵。这段时间吴昕也没有少接受小丁猫的救济。这天吴昕正在做饭，来了两个黑衣人，他们将吴昕带到了小鬼子的地盘，不用想也知道是顾姬安排的。一见面顾姬就扔给了吴昕一个硬币，当初顾姬逃难，吴昕想把自己身上的钱都给他，但是当时顾姬只拿了这个硬币，他找到吴昕就是要告诉他自己回来了，并且是衣锦还乡。他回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报恩，如果当初不是吴昕救了他，他也没有今天。他先是给了吴昕一箱金条，但是吴昕没有要，见状他便让吴昕和苏桃搬到他这里来住，但是吴昕却拒绝了。苏桃一家人因为小鬼子而死，他不想为小鬼子卖命，见状顾姬也不再勉强，只是让他有事就言语一声。吴昕则劝他租界尽量少去，不然让小丁猫的人发现就不好了。而顾姬回来的第二件事就是找小丁猫复仇，吴昕只能让他好自为之。不知不觉间兄弟的感情开始变得陌生，而顾姬见吴昕并不像他说的那么单纯，他的背后正是白川。顾姬找到了当初陈大光的残部旧党，这些人大都现在没有实权，面对顾姬抛过来的橄榄枝都没有拒绝。画面一转，顾姬来到庆余里找吴昕，吴昕还害怕他会被小丁猫发现，而顾姬来找他说是喝酒，其实是打着喝酒的幌子，想让吴昕把苏桃的那面铜镜交给自己。你要淘到那面铜镜干嘛？不是我要，那是谁要？白川林。吴昕说自己亲眼看着白川死了，但是顾姬却告诉他白川不仅没有死，反而变得比以前更加强大，他这次回来就是为了苏桃的那面铜镜。听到这里吴昕算是明白了，现在的顾姬就像是当初的那个孟先生，活脱脱成了小鬼子的一条狗。就在他要离开的时候，顾姬却叫住了他，他说如今的吴昕再想跟白川单打独斗根本不可能是他的对手，既然他要那面镜子，那给他不就好了。你知不知道因为这面镜子他杀了逃脱全家，你知道吗？兄弟两人的感情在这一刻开始变得薄弱，顾姬只是想用那面镜子换取吴昕和苏桃的平安，并且还有足够他们能过好下半辈子的钱，但是这些并不是吴昕的追求。两人的立场不同，在顾姬看来一面镜子不过是俗物而已，但是在吴昕看来这面镜子背负着苏桃一家的血海深仇，如果顾姬真拿他们当兄弟的话，今天的话他根本就不会说出口。吴昕临走时，顾姬劝他小心，因为从今往后他护不住吴昕了。而白川被酒吞附体之后已经变成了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在吴昕见过顾姬之后，小丁猫就找到了他，他劝吴昕悠着一点，毕竟已经过去了一年多，不要到时候被人卖了还给别人数钱。既然顾姬已经回来了，那就意味着他们之间的恩怨还没有结束，他劝吴昕最好不要再来趟这滩浑水。见状吴昕直接说他和苏桃搬进小丁猫家，这样小丁猫就可以随时监视他们的行动，其实他是想这样白川便不能对苏桃下手。你说你的脸皮怎么能这么厚呢？想占便宜你就直说嘛。虽然吴昕不要脸，但小丁猫还是安排两人住下。于是吴昕回家取出了藏在墙缝里的铜镜，就在他准备离开的时候，耳边传来了熟悉的铃铛声，下一秒他就被一个巨大无比的手掌贯穿了心脏。还好吴昕没心，吴昕拖着受伤的躯体往小丁猫家赶，因为受伤体力不支倒在了半路。这时候小丁猫刚好从外面回来，看见吴昕之后他便让司机停车，吴昕看见他之后便想遮住自己的伤口。怎么还被人把心给偷了？怎么看到我这样完全不惊讶？小丁猫没有回答他的问题，反倒是提醒吴昕这个伤口可不能被苏桃给看见。吴昕便说等会进屋的时候让小丁猫帮自己挡一挡苏桃，小丁猫答应之后就自顾自地走了。吴昕想要起身却转头就摔在了地上，没办法的小丁猫只能回头拉他。当两人的手接触的一瞬间便冒起了黑气，接着小丁猫的眼睛里便泛起了红光，他急忙撒开了吴昕的手，小丁猫痛苦地瘫倒在地上，很明显是吴昕的血对他起了作用。吴昕看见他这副模样就想看看他怎么了，吓得小丁猫赶忙阻止了他，把手擦干净了再碰我。接着两人相互搀扶地回到了家，看见两人虚弱的样子，一帮家丁围了上来，小丁猫只能借口自己心绞痛。来到房间之后，吴昕的第一句话就是，你不是人。你才不是人呢。可你为什么，为什么站到我的血会这副模样？虽然我的血能够降妖除魔，但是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站到我的血会犯心绞痛的。小丁猫解释自己有先天性心脏病外加贫血，但是吴昕明显不信。接着吴昕准备开始包扎自己的伤口，他很好奇为什么小丁猫看到他这个样子却不害怕。因为我很久之前就见过你，那个时候你阴差阳错算是帮了我一个忙，让我想明白了一些事情。什么时候的事？很久以前了，我也没有指望你能记得。吴昕想听小丁猫说说以前的事，但是小丁猫却没有说，反而是问起了吴昕的伤是怎么弄的。吴昕说自己被人偷袭，虽然他没有看见那个人的长相，但是他断定那个人就是白川。白川他真的没死，我早就跟你说过，顾姬舍不得白川死，现在你信了。
白川死没死跟顾姬有什么关系？小丁猫说顾姬当初狼狈而逃，可谓一无所有，这才一年多的时间就凭借着小鬼子的势力卷土重来，所以他一定是做了什么让小鬼子动容的事。而小田在顾姬离开之后就一病不起，他还给顾姬生了个儿子。小田一直心心念念的都是顾姬。见状苏桃找到了吴昕，他想把顾姬回来的事情告诉小田，但是吴昕却说现在还不是时候，因为顾姬走的时候误会小田背叛了他。苏桃认为是误会就应该说清楚，于是吴昕便决定先去探探顾姬的口风。而顾姬正在尽全力打压小丁猫的商会势力，暗杀了不少商会高层。这天苏桃来看望小田的时候，小田拿出了报纸，报纸上刊登的都是商会骨干被杀的消息，他怀疑是顾姬回来了。苏桃却说他想多了。这之后小田更是想方设法地打听顾姬的消息，他想让自己的儿子认祖归宗。苏桃不忍看着小田终日以泪洗面，于是便告诉他顾姬确实回来了，只是他预想的大团圆并没有实现。苏桃告诉小田顾姬回来之后，他便找到了吴昕。吴昕得知情况之后也很是无奈。之后吴昕来找到小田，他本来是想安慰小田，但是小田却让吴昕安排他和顾姬见上一面，他实在不想看见顾姬和小丁猫再这么斗下去了。如果让他知道在这个世界上他还有个儿子，他还有我，还有这个家，他是不是就不会再一心只想着报仇了？本来吴昕还犹豫不决，但是架不住小田苦苦哀求，只能同意安排顾姬跟他见上一面。随后吴昕便打了个电话给顾姬，告诉他小田给他生了个儿子。顾姬本来不信，但是听着吴昕说的煞有其事，他最恨的就是当初顾玄武没有认他，所以他告诉吴昕这个孩子如果是自己的，他一定会认。他让吴昕想办法把人从小丁猫那里带出来，他安排人来接。第二天吴昕带着小田和苏桃来到了顾姬的住处，看见顾姬还活着小田高兴坏了，但是顾姬却表现得异常冷漠。小田还天真的想着他们可以带着孩子离开上海，去过以前顾姬向往的那种生活。顾姬说他会好好的爱孩子一辈子，但是他接受不了小田背叛自己。小田被他说得云里雾里。顾姬说当初小田走后，小丁猫的手下就来了，而且小丁猫跟他不共戴天，小田和孩子却一直安然无恙。他不信小田像他说的这么无辜，吴昕都不敢相信顾姬已经变成了这个样子。顾姬却说吴昕已经不拿他当兄弟，那么以后自己的事让他少管。他已经认定了吴昕投靠了小丁猫，而他跟小丁猫势不两立。就这样，他抱着孩子回到了楼上。小田不仅没有得到老公，反而还弄丢了儿子。随后吴昕等人就被顾姬的手下扫地出门了。受了刺激的小田回来又大病了一场，这之后的他简直如同行尸走肉。而他的表姐不忍看他继续这样下去，他决定去帮小田把孩子给抢回来。但是第二天他的尸体就被送到了小丁猫家。当小田看见他表姐的尸体之后，本就虚弱的他更是受不了这个刺激，当下直接晕倒从楼梯上滚了下来。心灵加上身体的双重打击，让他这一滚直接就呜呼哀哉了。而吴昕将这一切都怪罪到小丁猫身上，他认为如果不是小丁猫追杀顾姬的话，事情也不会发展到现在这个样子。吴昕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差了？难道是因为跟苏桃在一起待的时间长了的原因？这之后小丁猫开始捡起了纸人，吴昕看到之后问他想做什么，小丁猫只是让他不要再插手他和顾姬之间的事。等吴昕走后，小丁猫打开了一个锦盒，里面是两缕头发。借你法术。说完这句话的小丁猫便开始施法，而这法术明显是属于岳绮罗的。随后这两个纸人便被附了灵。就在顾姬哄儿子的时候，他家的窗户突然炸裂，随后便从窗户里伸出来一双手。等顾姬定睛看去，窗口却一个人都没有。随后一个人滑行出现在顾姬身后，这个人正是小田。他一直追着顾姬要孩子，当顾姬接触到他的时候，他瞬间化掌为爪，对顾姬发起攻击。接着他上前给了小田一拳，小田却直接向后滑去。不是你小田，你到底是什么东西？这时候又有一个人从边上袭来，这个人正是被顾姬杀了的表姐。顾姬拼尽全力一脚将表姐踹翻，随后拿起了床头的枪，但是小田和表姐两人任凭子弹穿透身体都没有反应，这把顾姬给吓傻了。他赶忙想开门出去，但是门却打不开。这时候表姐上前一把掐住了他的喉咙，将他高高举起，随后将他一把扔了出去。扔出去的时候打翻了边上的火炉，表姐准备继续攻击，但是看见火炉的时候明显迟疑了一下。顾姬看到他害怕火炉，于是便用钳子捡起了边上的木炭，随后毫不犹豫地对着表姐捅了过去。表姐痛苦的哀嚎之后就化成了飞灰。这时候的小田想去抱自己的孩子，见状顾姬直接将火炉给扔了过去。果然女人只能影响他拔刀的速度，接触到火炉的小田身上瞬间被烫得满是窟窿，但是他依然舍不得自己的孩子。随后他深情地看着顾姬，我没有背叛你。直到这一刻顾姬可能才愿意相信小田没有背叛他。随后小田化成了飞灰，他的元神执念飘到了孩子身边，随后又飘向了顾姬，最后化为斑斑光点消散不见。第二天顾姬就找来了吴昕，此时的顾姬明显已经被吓破了胆。小丁猫真的被你说中了，他不是人，他真的不是人，他会邪术，而且邪术特别厉害，他用邪术来害我，他做了两个纸，一个是丁小田，一个是马九虎，他想用他们两个来杀了我。顾姬现在已经成了孤家寡人，吴昕成了他唯一的救命稻草，而吴昕来是告诉他小田已经死了。
但是顾姬却并不在意小田的死活。看见顾姬现在丧心病狂的样子，吴昕只能劝他好自为之。就在他要走的时候，顾姬拦住了他，甚至不惜给他磕头，更是承认当初就是他救了白川。听见这个消息，吴昕直接给了他一拳。他和白川的深仇大恨，顾姬一清二楚。他没想到顾姬居然会去救白川。有好几次白川要动手，都是我阻拦，不是我阻拦的，够了！你觉得你是在帮我吗？是在帮我吗？而吴昕其实一早就有了感应，加上小丁猫一直都在提醒他，只是他不愿意承认而已。因为一旦他承认之后，他和顾姬之间的兄弟之情就会荡然无存，所以他只能不断的说服自己。而顾姬的这番话直接让他解脱了。他要走的时候，顾姬直接捡起了地上的水果刀，给了他一刀，然后拼命的把吴昕的血往自己的身上抹。只是因为吴昕的血能够驱邪。你干什么？吴昕，你别走，我不拦着你。但是你必须给我留点血做血符，我得保住性命啊！吴昕看不得自己曾经的兄弟变成这副模样，于是便说给他画一些符。他也不会想到这些符会害了自己。在经历过被小田复活的诡异事件之后，顾姬便决定对小丁猫除之而后快。这天小丁猫准备出门，但是原本要经过的路都在施工。小丁猫隐隐约约觉得不对，但是他艺高人胆大，也没有在意。直到他们行驶到一处正在建造的民房，从前面驶出来一辆货车拦住了去路，接着货车后面出现成群的黑衣人，二话不说直接开枪扫射。小丁猫的司机想要后退，但是后路也被车给堵住了。此时的顾姬才慢慢从楼上冒头，而两边的人直接将小丁猫的车射成了窟窿。小丁猫的手下想要带他突围，结果就是全军覆没。顾姬认为这时候的小丁猫已是强弩之末，哪知道小丁猫直接不装了，他直接撑起了一片绿色的防护罩，将子弹弹飞了出去。随后更是控制边上房子的竹竿，将顾姬的手下屠的是一个不剩。接着他便御气飞行，直接上了楼顶。这时的顾姬藏在边上手下的尸体之中，他趁小丁猫不备，直接一张符贴在了他的脸上。小丁猫瞬间动弹不得，随后无力的倒在地上。就在顾姬准备对小丁猫动手的时候，边上出来一个人阻止了他，因为小鬼子要抓活的小丁猫。画面一转，小丁猫被带进了小鬼子的监狱。顾姬这一下是好不得已。经常对别人耍阴谋诡计的人，今天被阴谋诡计给耍了，终身难忘吧。顾姬做梦也没有想到，有一天他会和小丁猫两人身份互换。就在他虐待小丁猫的时候，手下通知他小鬼子正在找他。小鬼子让顾姬必须留小丁猫性命，以此来逼帮会的老大就范。而这边的小丁猫正在牢房接受鞭挞，突然他眼睛绿光一闪，所有的符咒都飞了出去，接着所有加身的镣铐全部崩碎。只见他双手一挥，案板上的刑具腾空飞起，随后他凭空捏住了一名小喽啰的喉咙，直接将他摔飞了出去。就在他准备对另一个人动手的时候，一张符贴在了他的身后，来人正是顾姬，而顾姬身上的符也只剩下最后一张。他想以此为借口来杀死小丁猫。这时边上的人问他符是哪来的，画面一转，吴昕也被抓进了监狱，他的对面就是小丁猫。吴昕还好奇他们为什么会在这里。你还有脸问？什么意思啊？要不是你把你的血给了顾姬，就凭他那点能耐，怎么能抓得住我？顾姬，哼，就是你的那位好兄弟，可真是仗义啊，怎么把你也给抓起来了？而顾姬叮嘱边上的人不要折磨吴昕，只给他放点血就行了。这边苏桃正在到处打探吴昕的消息，但是都没有人见过他。等他回到家的时候，就看见白川正在他家里坐着，只是此时的白川已经人不人鬼不鬼了。苏桃想要逃跑，但是他哪里能跑得掉？白琉璃想要攻击他，直接被他用法术给圈禁了起来，扔了出去。接着他直接召唤出了苏桃的铜镜，然后施展结界将房间给封了起来。他将自己的兽爪直接贴在了苏桃的手掌之上，两人便化为光束，一同进入了铜镜的世界里。这个男人为了抵御式神的反噬，选择让另一个更强大的恶灵进入体内。当他解开酒吞童子的封印之后，酒吞的雕像应声而碎，从雕像里涌出一团紫红色的雾气。酒吞童子所化的雾气毫不费力的就将边上是神吞噬干净。随后他钻入了白川的体内，白川发出痛苦的哀嚎，随后他的肚子就像皮球一样胀了起来，而他的手臂也因为酒吞的能量变成了兽爪，他的脸更是变得狰狞恐怖。这时他召唤出墙上的钉子，将其扎在自己的肩膀之处，这才阻止酒吞的能量继续吞噬自己。酒吞的能量虽然让他痛苦不已，但是也令他变得更加强大。蛰伏了一年之后，他再次找到苏桃，他自然是奔着那面铜镜来的。当他和苏桃进入镜子的世界以后，白琉璃也突破了封印，而镜子里的苏桃不论怎么跑，白川总是能如影随形。这时苏桃想起吴昕曾告诉他，镜子里的一切都不是真实的，心中所念便是眼前所见。于是他开始使用自己的念力，苏桃本身就是镜子的主人，在镜内使用念力轻而易举，
他移动边上的板凳桌椅，对白川发起攻击，趁着空档的时候自己逃跑。当白川快要追上他的时候，他使用念力在两人的中间变出了一堵墙，随后他躲进一个房间将房门给变没了。接着他尝试跟镜子沟通，想让镜子送他回现实世界。就在他念动咒语的时候，白川的手穿透墙壁，一把将他给抓了出去。就在他要对苏桃动手的时候，酒吞童子开始对他反噬，甚至逼出了白川压制他的铁钉，随后一团能量更是直接箍住了他的脖子。而苏桃这个傻子居然还不逃跑。接着白川捡起了地上的铁钉，随着铁钉入体，酒吞的力量再一次被压制。这时候的苏桃就算是想跑也跑不了了，白川直接拿起了苏桃的手掌。定要我为师，你竟然捉住我，你狠心捉我。随着咒语念完，原本在苏桃手上的铭文已经转移到了白川手上。白琉璃一进屋就看见镜子已经换了主人，他为了不让白川出来，就想着将白川和苏桃一起封印在镜子里。他施法的时候想起了和苏桃认识的画面，想来想去的他下不了手。就在白川要对苏桃动手的时候，一道白光闪过，白琉璃来到镜中世界，而这是苏桃第一次看见白琉璃的真身。你是谁啊？我就是白娘子。白琉璃施展术法召唤出一条白色巨龙向白川袭去，趁着白川抵挡的时候，白琉璃一把抱起了苏桃将他扔了出去。就这样苏桃被送出了铜镜世界，在镜子里的白川和白琉璃两人进行斗法，弄得整个房子里都是法术的波动，结果就是白川负伤逃离。而这边的苏桃来到夜总会找大白，他想让大白帮自己找找吴昕。大白打听之后得知吴昕被抓进了76号，而这76号专门抓跟抗日有关系的人。苏桃担心吴昕会被严刑拷打，但是知道吴昕是什么人的大白却无所谓。这之后恢复了的白川来到76号，吴昕看见他非常的吃惊。其实本来吴昕的血对小丁猫并没有作用，只是20年前吴昕将月绮罗封印在了小丁猫的肚子里，现在月绮罗就在他的心脏里，因此小丁猫才会对吴昕的血有反应。吴昕认为这时小丁猫仗着自己记性不好给自己扣帽子。你才别总仗着你自己记性不好就把什么事情都推卸得一干二净，臭不要脸的。如果没有吴昕的血压制小丁猫，他可以在这里来得七进七出还身不沾灰。这时候来了两个人将吴昕给压走了，而要见他的人正是白川。怎么这么吃惊啊？白川将酒吞童子吞噬自己身体归咎于吴昕，他来就是为了告诉吴昕他才是最后的赢家。说罢他就掏出了铜镜，看到铜镜吴昕以为苏桃出了事情。这时候白川念动口诀，铜镜里传来了白琉璃的声音。吴昕问白川到底想做什么，白川却说自己只是大获全胜之后有些寂寞。当吴昕被押回监狱的时候，趁着小喽啰开锁的间隙，他拔出了小喽啰的枪，然后就自己爆了自己的头。这把小喽啰干懵了，因为没有血就压制不住小丁猫，于是几个小喽啰便把吴昕倒挂起来给他放血。等小喽啰再回来的时候，发现绳子上已经没有人了，找了一圈之后发现吴昕就在他的身后，这一下就把小喽啰给吓晕了过去。之后吴昕包扎好了自己的脑袋，见状小丁猫让吴昕赶紧放自己出去，但是吴昕却打不开锁。你还号称什么法师？你什么法术都不会吗？吴昕虽然没本事，但是他嘴硬啊，他说如果自己不在就没有人能治得住小丁猫，既然这样那自己离开就是对小丁猫最大的帮助。你连这一扇门都打不开，还真以为你自己能从这儿逃出去？这时候边上传来了小喽啰的声音，吴昕急忙找地方躲起来。他无意间看见了边上的下水井盖，于是他就潜入了下水道，通过下水道进入了关押小丁猫的房间里。将小丁猫放下来之后，他用抹布想擦去小丁猫身上的血，但是小丁猫的伤口里都渗着吴昕的血，他现在就连想站起来都困难，于是吴昕直接将他给扛了起来。来到门口，小丁猫用尽最后一丝力气将门锁打开，但是他们刚跑到半路就被人给包了饺子，吴昕只能将小丁猫放在一边然后举手投降。而小丁猫体内的月绮罗正在发出惨叫，小丁猫则劝他不想一起死的话就不要再折腾了。这时候吴昕突然暴起发难，小丁猫趁机施展起法术，几个小喽啰不消一会就被他打飞了出去。接着他就准备跟吴昕一起离开，但是走到半路上小丁猫突然开始不动了，只见他自顾自地掐起法诀，不一会就将边上的小喽啰的精气全部吸食干净。吸食完之后他就转身向吴昕看来。吴昕，好久不见。装神弄鬼。吴昕将小丁猫一棍子敲晕了，扛在身上，随后给这里的亡灵做起了超度。等孤寂一来就看见死伤一片，气得他赶紧让手下去抓人。之后吴昕带着小丁猫来到了大白这里，晚上月绮罗趁着小丁猫受伤便跑了出来，他出来的第一件事便就是去撩吴昕，但是吴昕明显不认识这个人，他毫不犹豫的一巴掌拍在了月绮罗的头上。当他准备再拍一掌的时候，身下传来了小丁猫的声音，而小丁猫的真身是一只饕餮。我是饕餮。饕餮，饕餮诞生于天地之初，非妖非神非仙，所以吴昕的血其实对他不起作用。本来他的大限已经将至，所以他找了一个洞穴让时间暂停，但是如果有人闯进他的地盘一样会被他吞噬，直到他吃了月绮罗之后却消化不了他的元神，于是他便醒了过来。
而吞噬月绮罗之后，他便有了月绮罗的记忆。看到现在外面的世界日新月异，他就忍不住想出去看看，这样余下的生命才会更加有意义。但是出山之后的饕餮依然除不掉月绮罗，所以只能将它封印在心脏之内。而之前他说想找无心帮忙指的就是这个，但是现在看来无心的血也只是能让他难受，并不能消灭他。小丁猫也想明白了，反正最后月绮罗要跟着他一起死，在他身体里也就无所谓了。而这边找不到小丁猫的顾姬吓得来找白川，他实在担心自己晚上睡得好好的就无辜挨宰了，但是白川却让他等自己七天的时间。而这边的小丁猫将吴昕和苏桃两人带到了自己的一处秘密据点，吴昕决定明天潜入白川家，看看有没有机会能够救出白琉璃，只有他们两个人联手才有机会打得赢白川。这是苏桃提出来的一个想法，他记得白川抢夺镜子时所用的法阵和咒语，他想用同样的方法将镜子给抢回来。听到这里，吴昕直接拒绝了他，他不想把苏桃卷入危机之中。这之后苏桃找到了小丁猫，他将阵法的图纸交给了小丁猫，并且说出了白川那天出现在他家里的详细情况。小丁猫通过苏桃的说明推断出这个阵法应该是个以假乱真的邪术，白川就是利用这个阵法让镜子误以为他是苏桃，所以他才能顺利的进入镜中世界。这时苏桃说出了自己想利用阵法夺回镜子的事，但是小丁猫却说这个前提是苏桃得会法术，而苏桃来找小丁猫正是因为这个。我不能帮你。为什么呀？你还只是个小姑娘，白川却是个不人不妖的怪物，这么做不是让你去送死吗？那我也要去试一试。画面一转，苏桃找到了吴昕，想要他的血，他的理由是害怕吴昕走后白川再派妖怪来。吴昕不疑有他，便将自己的血滴在器皿之中。之后吴昕一个人偷偷摸摸地来到了白川家，此时的白川正在炼化白琉璃，吴昕刚想冲过去直接被法阵给弹了开来，白川更是直接召唤出了白琉璃，他一出现就施法将吴昕给捆了起来。白川现在则对吴昕充满好奇，掏了你的心你没有死，进了76号你还是没有死，所以他想看看吴昕到底是怎么复活的。说罢他就提着剑向吴昕走去，就在他作势欲砍的时候，窗户突然全部炸裂，他也被无形的术法弹了开来，来人正是化身小丁猫的饕餮。此时的白川注意力全在小丁猫身上，他的身后突然被贴上了一张符咒，贴符之人正是苏桃，而这张符正是小丁猫所化。随着苏桃的咒语念完，他便和白川一起被吸进了镜子里。进来之后，苏桃还没来得及掏出无心血就被白川给打飞了出去，白川正在一步一步的逼近，就在他抓起苏桃的时候，苏桃将手里的血泼在了白川的脸上，白川瞬间被灼伤烧得哇哇大叫。苏桃这时候又拔了封印酒吞的铁钉，这一下让白川受到了双重打击，失去封印的酒吞也从白川的体内分离了出来。白川本来是答应和酒吞融为一体的，但是白川却骗了酒吞，酒吞就像虐小鸡一样把白川虐得体无完肤。反应过来的白川捡起了地上的草剃剑开始反击，跟酒吞融合了这么长的时间，白川已经吸收了酒吞的一部分能量，虽然也强悍无比，但是酒吞没有尸体，所以白川奈何不了他。当酒吞再次现身，白川施展掌中雷，然后召唤出铁钉，只见他右手使雷法，左手凌空画符，想再次将酒吞封印，但是却直接被酒吞给弹了开来。这时候一柄长剑直刺白川胸口，正是被他忽略了的苏桃。白川不敢相信最后自己会死在这个小女孩的手里，因为酒吞的本体在白川的体内，随着白川身死，酒吞也烟消云散。另外一边，吴昕和小丁猫两人直接被白琉璃打出了窗外，小丁猫让吴昕试试他的血，但是吴昕一旦用血，白琉璃就会烟消云散。你除了放血就不会别的吗？是啊，我什么都不会啊，我连死我都不会啊。小丁猫被吴昕气得直咬牙，下一秒白琉璃就凌空施法抓住了吴昕，然后将他扔飞了出去。接着白琉璃就准备对付小丁猫，小丁猫可丝毫不曾手软，直接施法抓起了边上的板车。吴昕见状赶忙一把推开了白琉璃，板车撞在了他的身上。小丁猫和白琉璃准备施法对轰的时候，吴昕想要阻止小丁猫，直接被弹了出去。你干什么？老子已经受够了，弄死他！不行，你有病吗？大不还手！接下来两人就开始争论到底要不要对白琉璃动手。这个时候白琉璃却恢复了正常，见状小丁猫猜测苏桃应该成功了。白川死了？对，所以他的法术也失效了。众人来到房间的时候，只见镜子里闪烁着光芒，而这正是铜镜的出口。镜中世界的苏桃掌心又出现了铭文，他所在白川的房间下一秒又变成他和吴昕住的弄堂，而本来已经死得不能再死的白川却被酒吞再一次附身。见状吓得苏桃掉头就跑，没有了白川束缚的酒吞直接现出了本体，其身高八丈，头顶双脚，活脱脱一副西方魔鬼的样子。而在外面的众人迟迟不见苏桃出来，白琉璃便想进去看看什么情况，但是他却直接被镜子给震了回来。见状吴昕便问他怎么回事。有一股非常强大的妖气把出口封住了，我已经闯了进去。吴昕对着镜子大声地呼唤苏桃，听见吴昕的声音，苏桃大声地向吴昕呼救。吴昕赶忙让他放自己进去，但是苏桃却不得其法。吴昕告诉他，他就是镜子的主人，只要他想，吴昕就能进去。接着吴昕就将自己的手放在镜子上面，下一秒镜子就变成了苏桃的手。
苏桃就一直拉着他逃跑。吴昕一回头才看见巨大无比的酒吞，随后两人躲在一处房屋之中。吴昕让苏桃将镜子转让给自己，苏桃的口诀还没有念完，酒吞巨大的手掌直接穿透墙壁抓住了苏桃。见状，吴昕赶忙脱去苏桃的外套，接着他让苏桃立刻将镜子一煮，这样他就可以将苏桃送出镜子之外。随着苏桃的口诀念完，两人的手掌同时发出光亮，下一秒两人就来到了一处不知名的山洞。吴昕隐约觉得这个山洞可以帮助他们。这个时候酒吞也已经袭来，但是下一秒他就被山洞给吞噬拉扯了下去。奈何酒吞的体积实在太大，山洞一时间无法将他完全吞噬。这时吴昕划破了自己的手掌，然后一巴掌拍在了酒吞的额头之上，山洞这才将酒吞给拖了进去。接着吴昕便带着苏桃来到了现实世界。吴昕想要关闭铜镜的出口，但是却关闭不了。见状白琉璃让吴昕闪开，他要将铜镜封印。这时铜镜开始剧烈的摇晃，是酒吞正在铜镜里挣扎。太不错了，没有人能够控制他。哎，你们就不能把镜子毁了吗？非得留着他吗？你说得清楚，能毁我们早毁了。这镜子是法器，一旦铸成根本不可能凭人命毁去。下一秒小丁猫直接掏出自己的饕餮之手，一把将镜子拍得粉碎。人力不能毁的饕餮之力可以毁。谁跟你说本少爷是人了？事后小丁猫打算离开上海，他想去海外看看不同的风物，只是在他走之前他要处理一些事情，而这个事情指的自然就是顾姬。顾姬一直都在找小丁猫的下落，但是一直都没有消息。心烦气躁的他即使是面对自己的儿子也已经失去了耐心。此时的他突然感觉到有些异常，对于上次的事他到现在还心有余悸。于是他来到窗户面前查看，但是却什么都没有。等他再回头的时候，小丁猫已经站在屋内。听说最近你在找我。顾姬慌得一劈拔枪就射，子弹却全部浮在了半空。与顾姬的慌张相比，小丁猫却不紧不慢地向他走来。他质问顾姬，难道这就是待客之道？其实一开始他非常的欣赏顾姬，不知不觉他们就走到了不死不休的地步。但也正是因为顾姬，才让他这一趟上海之旅变得不虚此行。但是他小丁猫最讨厌输，所以他要拿回顾姬从他手上赢的一切。当小丁猫从76号出去之后，顾姬早就猜到会有这么一天。我不是什么好人，也做过很多错事，我知道这世间的一切是非对错，皆为因果。本来他这辈子最恨的就是顾玄武，但是他没想到自己长大之后会变得比顾玄武还要狠。再回头看看，他觉得自己对不起小田，他希望小丁猫能够放孩子一条生路。而小丁猫本来也就没打算伤害这个孩子，毕竟好歹他也和小田主仆一场，他说自己会将孩子好好养大。听到这里顾姬也就满足了。这时从小丁猫的眼中射出一道绿光，直接打在了顾姬的身上。就这样顾姬缓缓地倒下了。其实这何尝又不是一种轮回，顾姬最后活成了他最讨厌的样子。如果想要留住一个男人，就一定要想办法成为这个男人的女人，这样这个男人就再也不会离开这个女人了。苏桃想起大白的话，夜不能寐，她想要把自己变成吴昕的女人。这一举动把吴昕给弄慌了神，而苏桃之所以这么做，是因为她即将远渡重洋去找她的哥哥，但是她舍不得吴昕。吴昕，你舍得我吗？你舍得我走吗？我想跟你分开，你舍得我走吗？你说话呀，吴昕。而吴昕为了不再让他做荒唐的事，便准备去买张船票和他一起出国。但是战乱时期，船票哪里那么好买？而吴昕在买船票的时候，无意间看见了顾姬身死的消息，曾经的好兄弟就这么没了。吴昕失魂落魄地走出了售票处，买船票的心思也淡了下来。晚上吴昕回来之后，拿了一张船票出来，他说要放在自己这里保管，但其实这张船票是假的。而不知道真相的苏桃开心到不行，他以为自己终于可以和吴昕双宿双栖了。这一天又迎来了苏桃的生日，他特意换上吴昕为他准备的红色的长裙。过了今天他就18岁了，这也是吴昕陪他过的最后一个生日。只是这些苏桃都不知道，他还在幻想着出国以后和吴昕一起过以后的每个生日。生日过完之后，苏桃说后悔没有把他们家后院的女儿红挖出来和吴昕一起喝。日子一天一天过，这天也终于迎来了苏桃要去找他哥哥的日子。在登船前夕，吴昕将属于苏桃的船票交给了他，然后让苏桃和自己一起进闸。一进闸，两人就被人群给冲散了。这时候吴昕艰难地冲过人群，他将苏桃的行李递给了他，并说如果被冲散了就在船上集合。而这都是吴昕的谎言。就在快要登船的时候，吴昕故意错落了一步，苏桃被人群裹挟着向前，他根本停不下来。即使这个时候他可能已经意识到了什么，吴昕只是在船下不停地挥手让他上船。当苏桃上船之后再往下看去，已经看不到吴昕的身影。他很想下船，但是在川流不息的人群里他显得那么的渺小。待到轮船开动的时候，吴昕才从边上出来。苏桃这时候想要下船，但是船已经开动，怎么可能停下？就像我们的人生只能向前。白琉璃不理解吴昕为什么舍得让苏桃走，而比起不舍得，
吴昕更希望苏桃能够过得更好。几年的光阴对于吴昕来说不过是白驹过隙，但是对于苏桃，那可是他最好的年华。他不想让苏桃在这混乱的世道陪着自己受苦，他是属于浩瀚星河里璀璨的星，那就让他高高在上闪闪发光。吴昕的眼泪再次化为珍珠。过后，吴昕在苏宅的后院挖出了那一坛女儿红，那是苏老爷在苏桃出生的时候埋下的。我刚出生那一年，我爸在我们家后院给我埋了一坛女儿红，说要等到我18岁嫁人的时候再挖出来喝。吴昕不但没有喝，反而是又埋下了一坛。他只能以这样的方式希望苏桃以后能多幸福一点。春去秋来，吴昕再一次踏上了他的征途。这一次不知道哪里才是他的港湾，能容得下他这片孤叶扁舟临时靠岸。而苏桃在海外也成了家，只是他穷极一生都在怀念吴昕，就像那八月掉落的瓣瓣桂花，虽已落地，但是却花香飘满院。